好了，我们速速快快问快答来，快点。我万一马上旅游，哦，我好好好，我来负责。好，部长，我先来问一下哦，那个有关于内蒙古里面，你在对岸有个训场哦，他释放了那个我们的博爱特区哦，被质疑这个案件事情，然后另外也没有昨天还有这个部分的训场。昨天什么？我说他们稍后会去做训场。我想这个敌情这样的啊，任何国家相对性的，对方有什么设施，他如果有什么企图的话，他的能力范围以内能够模仿绝对模仿。今天假如我们有这个能力，有这个场域，我们也可以模仿某个地域啊，将来要做一个啊，去做一个侵扰啊等等。但我们知道台湾防卫作战是防卫性质的嘛，所以外界对我们有设很多的模拟的，我想这必然，但我们不会轻忽。他要一摆有，也可以表达出什么？将来重点在哪里？这也就对于我们来讲的话，也是一个警讯，啊，国军会严阵以待。那想问，宪兵承认战二接二哦，如此一来，之前不战，之前 OK， 之前宪兵说战二接二承认了，但是这样子一来，然后国防部被取的来这边的来立委被取的国防部就显示之前说战二接六说法是说谎。我这样啊，我跟大家报告一下，国军最近发生一连串这种事件，我坦白讲，都是遗憾，个人、家庭跟我们部里啊部队都是一种遗憾，国军绝对不推责，所以大家不要造成误会。这事情发生以后，文化啊一推二五六，甚至于推给当事人或推给我们基层干部，我部长绝对不会做这种事情。所以我也一再跟各位同仁讲啊，我们照顾官兵是我们责任，没有照顾好，我们检讨。检讨第一个。不要欺骗，怎么样不要欺骗呢？你讲真话，然后该要面对法律的我们绝对面对。所以目前这个状况我们有两个方法，第一个眼前我们将把调整一部分兵力啊给他，然后能够服这勤务。第二个我们要检讨的话，我绝对不会怪罪哪一个基层干部，他们就算造假好了，那我们已经送他啊，该移送移送嘛，但我们还是要帮他。为什么？基于什么原因你出这个下策？所以我想一点点检讨出来以后啊，虽然在遗憾当中，但我们不能讲这个两手一摊没有办法，但在处理当中我们要讲求我们本身的任务人员啊，他或者他的家庭种种来考量的话，我再跟各位报告，我们绝对不会隐瞒，好吧？遗憾以外我们会处理。内蒙的这个权柄是哪些共军在为斩首做准备？那我是的，我刚才已经讲了啊，他做一个模拟地方，也就彰显出他有这种企图，对，但是也不完全如此，可能还有很多地方他有企图，他不见得能够通过一个样来摆设。就早期他有做了某个机场，早期要做哪个都会区的一个布景，我想这个对于我们的刚刚讲的严阵以待嘛，刚刚讲什么睡不着睡得着，我想国军是这样的，经过整个带弹这个观念嘛。啊，每天要烦不是办法，那我们要怎么样？我们就讲，哎，要做最坏的打算，纵观往下发展绝对不利的，不利到怎么办？我个人的经验就是，眼前怎么做，未来怎么做，但绝对不会把未来这个做法套到现在啊，我准备这样做就 OK 了，要很务实的啊，检讨我们自己能力各方面。我想问一下，对岸主办这个西太平海域论坛，拿日本的主办的，最后一个问题好不好？我想问，战二七二线是不是真的？建斌他们战二七二，他会说明啊，好不好？会，他说。想问一下，说那个唐凤的部分，南海局势变很紧张，很担心这件事情，然后要跟台湾。我刚刚讲不是都讲过整个带弹嘛？紧张不紧张？这不是紧张不紧张问题，这是我责任的问题。我责任没有尽到，我当很难过。但我假如说我没有经过衡量，就打包票包在我身上，绝对没问题。我不讲这种话，好不好？就严阵以待。出发会要公布这个战时的网络的这个成果，我们会纳入今年的汉光验证。我不知道，我假如说有跟他们协调过以后，我们也会衡量怎么来配合搭配，但跟我们绝对战训本务有关的啊，我们会把它搭在里面。好，谢谢。因为洛桑龟无人机，因为它的那个规格标准开出来是微型无人机是2公斤，然后另外在测试电磁抗干扰测试的时候，它使用是民用的干扰箱，想请教一下，因为这跟实战是脱离的，是不是在规格上面是有一些？有，
先求有，所谓实战的东西也不就是啊一般的用品这样衍生出来的吧。但是在上中共不会这样子做，但不会做回去有些东西。对，这也就是业务考量的事项之一嘛。部长，好不好？那部长会不会是比较好？因为这个月已经有3000多个部长申请。F16，对对，就我发生一些不同的一些。对，不好意思，我们要开会了。对，很抱歉，谢谢，谢谢，谢谢，报告委员会，出席委员10人，已足法定人数。好，我们开始开会，请议事人员宣读上次会议议事录。立法院第11届第一会期外交及国防委员会第8次全体委员会议议事录。时间：中华民国113年3月21日星期四上午9:01至12:15。地点：红楼森林会议室。出席委员马文君等11人，列席委员吴佩益等13人，列席人员国家安全局局长蔡明燕及所属人员，海洋委员会海巡署署长朱美武，内政部警政署署长黄明昭，移民署署长钟景坤，法务部调查局局长王俊立，国防部宪兵指挥部指挥官郑真祥等。主席马召集委员文君，报告事项应宣读上次会议议事录，决定确定。二，邀请国家安全局局长蔡明燕率相关情报机关首长提出国家情报工作及国家安全局业务报告，并被质询。本次会议采报告及询答先秘密后公开方式进行。国家安全局局长蔡明燕报告，委员沈博阳等13人质询均有国家安全局局长蔡明燕、海洋委员会海巡署署长钟美武、内政部警政署署长黄明昭、法务部调查局局长王俊立及国防部宪兵指挥部指挥官郑真祥等及其答复。决定一登记质询在场委员均已发言完毕，报告及询答结束。二，委员所提口头及书面质询未及答复或要求提供之资讯，请相关机关于2周内以书面答复本会全体委员，并付之本会。委员另指定期限者，从其锁定。三，委员陈永康、黄仁及黄杰等3人所提书面质询列入记录，刊登公报。修正通过临时提案一案，宣读完毕。请问在场委员对于上次会议议事录有无遗漏、错误或需要更正的地方？好，没有的话，我们议事录确定。那请议事人员宣读报告事项。报告事项二，邀请国防部部长报告国军无人机运用的现况及发展，并请行政院国土安全办公室列席并被质询，宣读完毕。好，我们先介绍在场委员啊，我们陈永康委员，来请坐。啊，黄仁委员，还有罗美玲委员。那另外我们在场的与会官员，由我们国防部部长邱国正部长、副参谋总长执行官郑荣峰、陆军常务次长杨基荣、全动署署长白杰荣、总督察长室总督察长李兆明、政务办公室主任廖建新、政战局局长陈玉林、军备局局长林文祥、主计局局长谢其贤、军医局局长蔡建松、正规司司长李世强、指挥司司长邓克雄、法律事务司司长沈世伟、整平司司长苗慧芬、国防采购室主任赵雅平、
人事参谋次长室次长刘佩智，情报参谋次长室次长严友贤，做事室次长陈文新，后勤参谋次长室次长陈道辉，通信电子资讯参谋次长室次长卢建忠，训次室次长张俊志，陆军参谋长陈建义，海军参谋长邱俊荣，空军参谋长曹进平，后备指挥部参谋长薛渊泉。哦，更正，该是后备指挥部参谋长。再来，现指部参谋长吕正芳，陆军后勤指挥部参谋长刘清勋，资通电军指挥部参谋长陈俊良，军情局第一处处长邓敦仁，电展室副主任万洪森，中科院院长张忠诚。另外，我们今天特别请行政院国土办公室主任林杰列席，因为我们上次有关前线列屿当时的无人机滋扰事件，当时是由国土办有介入协助处理，也许今天会有委员想要询问，来，您请坐。本日会议邀请国防部部长邱国正部长就国军，也就是所谓的军用无人机运用的现况及发展进行报告，并被质询。我们现在请邱部长上台报告。主席、各位委员，今天应邀到我们大院委员会来进行专案的报告。承蒙各位委员平常对国防安全的关切跟指导，特别表达诚挚的谢意。我想，俄乌战争当中，双方都用了无人机来执行它不管监侦、定位、追踪还有攻击的任务，使得整个作战的形态也发生很大的一个改变，让无人机在军事上的应用也受到各国的瞩目。面对我们战场环境的变化，以及中共日益增加武力的一个威胁，我们国防部除了参考俄乌战争经验跟无人机运用的形态来完善建军的规划，满足作战需求，来持衡我们战训本部的任务，然后强化我们战备准备，缜密的检讨以对，然后强化我们国家安全。我要建议就是人们请我们座机室次长陈文新中将就我们国军无人机运用现况跟发展向各位做报告。国军无人机运用现况以及发展。一、前言：接近2022年俄乌战争及2023年以哈冲突，无人机在战场环境中可发挥创新不对称作战效能，证明其在作战中能有效地缩短目标侦察与攻击效果评估等作业程序，协力各型主战装备发扬火力。国军面对未来的战场，经过多次国安军事专题的研讨，规划筹购多款无人机，以其发挥作战效益。现针对运用部署的规划、筹获执行的现况以及训练的做法实施报告。二、运用部署规划：无人机在作战任务中主要提供目标的获得、标定、追踪、战果评估及攻击等能力，依量大、价廉、可消耗、即增即挡等原则，平时可分担国军各部队执行海空监侦及巡逻等耗时高风险任务，降低人员负荷及装备的损耗，暂时可支援各作战阶段任务，发挥作战效益。无人机依作战的任务、航程、导控距离及机型
重量等的不同，区分为连战、战术及战斗层级来运用。说明如后：一、连战层级，导控距离150公里以上无人机，部署在空军以及海军部队，主要执行本岛周边海空域征收、监视任务。运用大型的无人机执行长时间、远航程联合监侦任务，征收海上的目标，提供早期预警及掌握敌军的动态，所获的目标汇入直管系统，建立共同作战图像。另运用反辐射无人攻击机远程长制空的能力，侦获敌雷达讯号源后实施攻击。二、战术层级，导控距离20到150公里的无人机部署在三军各个部队，于联合截击及国土防卫阶段执行战场征收、火力协调与评估任务。括弧一，100到150公里的无人机对海上目标实施征收及识别，将敌船团位置传送至指挥中心，提供各型反舰飞弹精确目标位置。括弧二，20到100公里无人机征收敌登陆部队，将所获的情资回传指管中心，增加各式武器目标获得的手段。三、战斗层级，导控距离20公里以下无人机部署于三军的基层部队，提供部队跨越陆上地形障碍监侦的能力，降低人员损耗以及提高建制武器攻击的效益，并以攻击型的无人机对侦获目标立即实施攻击。括弧一，5至20公里小型攻击无人机对侦获的敌地面目标实施即侦即打及战果回报。括弧二，5公里以下无人机用于小部队征收任务，所获的影像情资提供部队运用，增加建制武器打击效益。三、筹获执行现况，为快速形成战力，采中科院委制国内商购及国外军购并行的方式来筹获，并结合国科会协助厂商研究开发，经济部发展国内产业链，以国内筹购货装为主，国内能量不足的部分再寻求对外军购。获得的方式分数如后：一、中科院委制。括弧一，国军现有委中科院制的无人机，即战术近程无人飞行载具瑞渊、红雀二型及反辐射攻击无人机等4款。括弧二，后续规划委中科院研制腾云、瑞渊二型、红雀三型及小型攻击无人机等4款，以提升各级部队战场勤监侦及打击能力。二、国内商购。括弧一，采跨部会合作，由国科会协助国内厂商研究开发35架原型机，目前原型机已验车合格，并作为商规无人机量产采购的餐具。括弧二，由经济部发展及整合国防产业链，采国内筹购战术近程无人载具，陆用型、舰载型、木货型、监侦型及微型等6款无人机。括弧三，考量国防及资讯安全，依国家安全法及数位发展部所订定的各机关对危害国家资通安全产品限制使用的原则，国内采购招标已排除中国大陆地区、第三地区含入资成分及在台入资厂商。括弧四，招标计划已经在112年12月完成公告，预定在今年的5月完成第一阶段无人机实体飞操能力以及资格文件的审查，后续在第二阶段以最有利标实施审查，并完成决标。三、对外军购，针对国内能量不足的部分，已规划向美采购 MQ9 无人机，并完成发价书签署，预定在115年起货装，有助于防卫作战任务遂行。四、训练做法，国军无人机区分连战层级为大型无人机，战术及战斗层级为中小型无人机，相关训练的做法说明如后：一、连战层级。括弧一，中科院研制无人机由该院完成操作手册编撰及实施接装培训，经评鉴合格后核发操作合格证书。二、
对美方军购的部分，由空军责派人员实施接装训练，并配合原厂技术代表扩训，后续参照美方技术命令与操作教范，订定考评机制，核发签证。二、战术及战斗层级，括号一，三军采购各型的无人机，已经在建案的时候将教育训练纳入规划，与合约商在装备交装前完成操作手接装训练，并取得厂商操作合格签证。括号二，为培训国军无人机师资总能，规划自四月份起为民间公司培训操作手，辅导考取民航局无人机专业操作证照，担任各军种中小型无人机种子教官。三、未来训练规划，括号一，因应小型无人机操作手的需求日益增多，规划成立无人机训练中心，将整合基本操作技能与战术课程，实施征收、勤传、打击、目标导引及射弹修正等实战化训练科目，以适应未来作战形态及敌情威胁。括号二，将各型无人机纳入部队驻地训练基础课程，建立官兵对无人机运用的概念及新兴威胁认知与各项处置作为，以发挥无人机作战效益。五、结语，因应无人机发展日新月异，相关科技的多样化运用，提供作战目标获得、标定及战果评估，与降低人员的伤亡及任务执行负荷，为防卫作战带来深远影响。国军积极支持国内产业研发，并参与民间学术交流，其能提高无人机作战效率与战术的灵活性。建请委员会予支持国军无人机筹获与运用规划。报告完毕，敬请指教。来，请回，谢谢。好，我们现在开始进行询答。今天询答的时间，本会委员为8+2分钟，非本会委员5分钟。我们10:30发言，好，截止登记。那如果有临时提案，请在10:30之前提出。那我们在11点左右会视会议的发言情况来进行处理。那我们现在第一位，请黄仁委员上台质询。有请邱部长。来，部长请。黄委员好。是。就以现况的国军无人机通用的现况的发展，好，那我特别提出，就是你们刚刚有提出的一个业务报告里面，就是俄乌战争带给全军军事专家最大的启发，就是无人机的应用，将可扭转战局，部长认为国军无人机发展目前遇到最大的困难是什么？待会你再回答我哈。那首先，我国运用无人机发展的起步比较晚，相较于共军很早就投入大量资源在无人机的研发我国不管在军用无人机的软硬体与战术应用，都和共军有不小的落差。国军以俄乌战争前对于无人机的发展投入有限，主要的资源投入分别为在长城专案、云腾专案、瑞哥专案等。这一些你的目前我们起步的晚，为何？第二，如何达到标准的在你们无人机的规划之下为何？你来回答我一下。我跟文报这起步早晚不要紧起步，因为我们看很多国外这些经验，再加上我们国内不管是在商业方面，这无人机运用其实早就已经在用了比如说在当初的对象只针对一个灾防演练去勘灾用，那现在已经发展到这个战场上，我想各国趋势都如此这个起步晚不要紧，但我们一步一步在做。那刚刚做的方法也跟委员做报告，不管从这中科院本身的研发，或者国外，或者从商购等等各方面的手段都在做。
另外我们真的有些困境啊，有些比较想说解精密一点的，要真打一体的等等啊。那我想中科院在这个当中啊，也尽很大努力。那我们国家处境啊，委员也很清楚，有些东西是我们获得不了，但我们会想尽各种方法，利用各种管道，逐步来把它给强化。至于在细节部分，假如这个，就委员还是要了解哪一部分的话，我会请专人再跟委员做一个单独一个说明，很清楚。无人机的发展哈的困境就是一个发展起步晚，以共军无人机形成代差；第二个是市场厂商规模小，难以形成完成的供应链。好，这等等。那按照数据来讲，哦，在无人国防部在无人机的操守培训班招标案在3月8号决标，由经纬航太获得承办，预计今年将培训320人次，好，每年培训300人次。你说这个标准有没有标准？如果按照数据来讲的话，有没有标准？标准是有标叫定标准啊，但标准能不能达到，有旁边很多外来因素。我想这个专案的话，要不是请我们哪待会再举办。好，请出来部门来跟你做说明，好不好？报员，我是连山次长。那有关目前所定的320个，我们会区分在北中南3个地区分别来施训。后续我们会再依照这个无人机货装的这个状况，我们会适时再来增加以及扩训。不是增加，在按照数据的标准，应该是每一年1000人次，而你们现在所钉定的320人次，只是一个低标准。如果按照以培训的飞手来讲的话，应该每一年要达到1000人次，哦，所以你们这个数据应该要检讨，哦，有没有？我讲的有没有道理？是那个1000人是我们的一个目标，我们会持续朝这个目标再来去做一个加强。所以我们起步的晚，但是我们希望它的架构跟它的训练，希望能够赶快。如果你今天委托给啊，这个经纬航太的这个部分来讲的话，是不是还有研究的空间？第二，现在有民间很多这些操守的在玩家，有没有机会可以结合，然后再进入到你们国防啊培训之后，来善用这一些玩家啊，增加我们这些飞所的人次，有没有？报委员刚才所讲的320个，我们是希望能够培训，然后获得民航局他所核发的证照。那至于其他的这个无人机的获得，我们都会已经有定的规定，在交装之前要由比如说中科院，那他必须要培训相关的这些操作人员，来满足我们部队的需求。刚刚我已经讲了嘛，你们都已经讲起步很晚了嘛，所以如何因应能够在起步晚的情况之下，能够达到一个平衡点，啊，这个部分是我现在跟你讲的。因为无人机的训练，啊，委托中科院民间以美军培训的连战层级战术及战斗层级飞行操作所，如何建构 AI 模型，啊，能够发挥它的重放。那一，如何落实单兵即可集成无人机啊蜂擒尖针任务，进而蜂擒作战。好，第三，无人机这个蜂群的建构贵在通信协定的订定，如何协调美军中科院与民间军工企业落实标准通信协议，同时保有资讯的安全。透过扶持国内无人机自主开发，如何提升军方演算法与大数据研发人才，在落地台湾，包含定位系统、惯性导航、电子干扰与反干扰等等。今天中国大陆拥有全球最多的无人机，如何反制中国大陆日益成熟的无人机蜂擒的成群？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现在我们要达到它的标准值。如果以320个人每一年的培训不够，如果今天我本席的建议，在民间有很多的高手，是不是可以结合来做培训，然后进入国防训练之后，那当然是有关于啊国际啊这个国防机密的问题，在训练的过程
当然要严加的训练。你说啊，部长。那委员讲很有道理啊，但我要跟委员做两点说明。第一个，国军任何案子啊，要建案或要采购，它是全案，就包含了装备获得之前要完成哪些训练，这都全案包在里边。这第一个。第二，刚刚委员讲的没有错啊，我们从民间招聘来的人和他一定，他假如说具有这种专长的话，他的获选率必然是高嘛。我们也从这一方面，本来人才的培训啊，不是讲说哪一个他注定就会好，但哎，只要有这条件的话，那最好。你认同我的概念？那我希望把这一些报告，在一个礼拜以内，是不是可以？你们大概大概的方向刚刚你所提的，是不是可以结合民间，然后再加以训练，然后增加人次？好，我这可以派专人去跟委员做说明啊。这些报告的内容要怎么样？但我要讲。口头如果能够说明完，或进一步取得委员到底想要知道哪些东西的话，我们把它给列为好，好，就是把这个简单的报告给我，好不好？好。那另外就是最近我们的钓客的民航大陆的这个持续，好，在3月18号，金门的福信、无信，好，这个钓客出海失联，好，由中国的海警好寻获。那在19号传出陆。这个陆方发现福星钓客具军人身份，我方则未证实。3月23号完成无信钓客与船艇移交作业，福星军人继续留置调查。那我讲的是，当我们在发现这个钓客失联之后，由中共军方获得情报。那为什么我国的军方还未证实在3月19号的时候？我跟委员报告，这案子从一发生以后啊，他是等于请假在外，以个钓客的身份，但我们绝对不排斥讲他不承认他是军人，但当时的界定就是说，以这个钓客落海，然后呢被他的海警船带走，就以这个案子来做一个处理。我们也没有期望把这个案子好像做隐瞒。在处理当中，但军方如果要涉入要做一个处理的话，跟其他部会，不管是其他部会，它有一个正常管道来处理的话，是完全不一样的。我们的搭配大家共同步调一致，但绝对没有隐瞒的作用。有待检讨是原因在哪里？因为我们的情报及反情报的问题，那我们的敏感度，国防是应该是第一个敏感度应该要有的。那。为什么到最后你们军方在3月23号才证实有这么一回事？我跟委员报告，不是讲说敏感度不够，当时案一发我们就知道了。但我刚刚讲原因，就因为整个部会各部会它处理管道不同，我们搭配在那边来处理，不要节外生枝。后来就所以啊，外边他知道，这不我们也讲说我们放出去，或者我没有放出去，因为假如说他知道了，那他怎么处理？我们后来才知道了。发现他军人他不给他回来，那我好了，那这样的话我们就一定要告知大家。中共的情报19号都已经获得，那我们应该也在同时的时间里面应该要获得这个情报才是。没有错，他当时他掉到海里面，人家带走我们就知道了。是，我们也想要推这个责任嘛，对，就是我们一步一步来。两岸的状况，我想委员也很清楚大家避免想在节外生枝，但是呢。都一个人道的立场来处理的话，我想大家都可以接受。因为2017年就已经发生过这种问题，同样的问题，所以不再往后不再发生，好不好？所以我们绝对努力嘛。是，谢委员。好，谢谢黄仁委员。接下来有请招委王定宇委员。好，谢谢主席，麻烦邱部长以及政治作战局局长。邱部长，政战局局长。赵委好。两位早。部长，我一开始让你看一个我电话，其实打了很多次。我在询答你之前，刚刚还请助理最新再打了一次，你看一下现象。来。
声音让他出来。是空号，请查明后再拨。什么号码？部长，0836220064，两位，这个电话应该看得出来他在哪里吧？08:00，这是马祖的。马祖的，这是什么电话？我们局长知道吗？新埔专线的电话。新埔专线电话是。新埔专线电话要不要24小时有人接听？是。新埔电话没有下班的吧？是，我们都不希望我们部队，你知道每个弟兄姐妹都是我们的，我们家庭的一份子。每个人大概大大小小，有的是财务，有的感情，有的我们不知道什么原因，我们都希望照顾好每一位年轻的官士兵。所以新埔专线，我第一个不讲它有没有效，至少它打得通。是，这个资讯来自于国防部政战局提供的服务网，哎。我们从昨天打到今天都是什么你知道吗？空号。是。那我如果需要协助的时候我打去是空号，谁知道我打的是空号？局长为什么有这事情？是，跟委员报告一下，马祖地区的部分我去了解一下，因为他们的新卫中心有做调整，那是不是在专线的部分？我跟你讲，是我现在秀你这个服务网页是你们现在的服务网页，我们也下去检讨。号码不是我去拿旧的，是你们现在，你现在拿手机出来看，就是这个号码。是政治作战局公布的号码，就是0836220064。是，现在打它就是空号。是，这两天社会沸沸扬扬都在检讨这个事情了，你们怎么还会自己提供的服务线还是一个空号？然后是我们检讨，你不知道原因呢、啊？你现在可能应该也不知道为什么，是因为我们会不会还有其他空号？我们下去了解，因为我们都有要求。我不晓得、欸。那我们下去检讨。以前在部队里面，如果有这个电话，应该上级长官三不五时会派人打一遍嘛？是。在不在班？有没有到勤？有没有开小差？会一些查核跟管理，一打就知道是不是空号了。你现在。连马祖是空号已经证实了，这是你们的资讯。你不要跟我讲说你们已经换了，你这个网页没换，不是一样？是，了解。然后其他单位的是不是空号？不晓得啊。我们下去全面。这是24小时的救命专线呢。部长，你怎么看这个事情？是，我知道。刚刚局长讲的，我们承认了 有问题，我们全面检讨。这其实是管理上。这个是管理方面的，我们强化。那个部长，就该讲，会发生一些不幸的事件，我们都希望不会有。不管是官士兵发生不幸事件，不管找得出原因，有的真的找不出原因，都是家庭跟国家的损失。没有一个家人看到自己孩子面对这样的事情可以接受的，很难呐。所以，但我不是说全部一定是部队的错，因为它原因太多元了。所以我现在。要请教包含部长那个局长，你也听一下哈。是，我看一下近一个月国军下一个哈，国军发生轻生事件，这是这一个月有7位嘛？你们有没有统计过去一年就好了？我们部队里面发生这样的不幸事件大概有几件？我跟委员报啊，这每一年都有统计啊，数量我们也不好在这边这样讲。所以最近这一连串的事件的确很遗憾啊。但我刚刚我在记者当中我也表达，也跟委员做报告。任何事情这种发生以后，他当事人家庭跟部队都是一个很大一个遗憾。部长，但我们也绝对不。其实我列这个哈，是个案，我尊重你们调查，因为有的家属不愿意人家再提起，有的原因，每个人有个人原因，营内营外发生状态也不一样。对，我一个一个个案，我们可以私下去关心。对，那基于体恤家属也好，或者有些调查过程，甚至于仿效作用，我不会在那边谈这个案。我现在是问，我建议部里面几件事情，第一个。过去一年或两年，这类不幸事件营内外共几件？第二个，事前有征候有征状的有几件，占比多少？没有征候的有几件，比例多少？第三个，事后查得出原因的有几件，比例多少？查不出因素的有几件，比例有多少？那
这查得出因素的主要因素前三名是什么？我为什么要这样一条一条列？我们在管理上永远都会有漏洞。这个其实是心腹安全网络，这些在部队里面的弟兄姐妹是用生命找出这些漏洞，我们应该把这个洞想办法补起来。怎么补起来呢？比方说我们这个网络如果有太高的比例事前无法掌握真后，那是不是我们的心腹体系，因为按照你看我们下一个表哈，我们按照现在的体系是由地方的营连排班级基层干部看一下有什么状况，你们还有个 APP 嘛，每个礼拜要勾嘛，勾自己我有没有轻生的倾向，我一勾我就不能放假了，我哪会勾啊，我一勾马上被约谈了，你懂你懂意思啊？我们的班排干部本身就是年轻人，他也没有心腹的专业，他还要帮你去评估哪个兵哪个官现在有问题，然后我们还要自评，每个礼拜要勾勾勾勾 APP。 我想要被区域喝咖啡，我一定说我非常有这个倾向，就越去喝咖啡了嘛。所以我就说这个体系到底是不是一个漏洞，该怎么补强，这是一个事情。第二个，我事前有掌握征兆了，结果不幸还发生了，那是我们整个辅导体系资源量能不够。你看一下我们的配置，从这一个为二级单位的编制，地区新卫就地区医院的概念14个，然后实际数量到班多少个，具有专业证照的人数比例，尤其二级心理卫生单位，我们现在到班就是实际员额有到的是382个，有证照才60个，然后下面到班排营根本没有这些证照，我等于是让班长去肩负我下面的兵，哎，你们乖一点哦，不要给我出问题哦。大概平常兵就这样管而已啦，那等到发生不幸了，就开始问林兵有没有听到什么。所以我今天不是要指责局长或者说部长，我们都希望不要再发生。所以当这些年轻人用生命帮你找到漏洞，我们却不把它改掉的话，不把洞补起来的话，我们对不起自己，我们担任这个职务嘛。我们这些袍泽都是我们的家人啊，我们不希望我们的家人遇到困难最无助的时候打电话去吃空号，平常没有被发现，事后找不出原因，这不好，这不仅不好，可能家人会一辈子不知道为什么我这个孩子走了，你懂我意思吗？了解，是。好，所以部长，我刚才列这些因素，其实你们里面管理的专家一定很多，去列一下我们现有的管理机制。坦白讲，心理辅导或精神卫生这个部分，我都会建议国防部多寻求外部协助，外部的地区医院、专业卫福部，由外部来协助有两个好处：第一个，它专业；第二个，我们是整体国家的量能来协助。还有一个什么好处呢？我去寻求这个协助的时候，有保密原则，我部队不会知道我有这个情形，我不会列为下一波汰除的对象。这对中高阶其实有影响啊。我现在准备要站少将缺了，或者我要升上校缺了，我会去勾心腹让你辅导我。问你这个有问题，我再勾你把你升上来，那万一出事怎么办？会有这个问题。可是心理辅导是一个专业，也应该接受保密。所以部长，你是一个做一天事就会把事做好的人。这个事情，当我们证照不足、基层能量不足，是不是寻求卫福部及他辖下相关的医院？甚至于学校专业的专家，我们的军事官兵可以去寻求协助，费用国防部这边来开支，那边还可以守着保密原则，只要他是自动去的保密，我们辅导去的，当然我们就会知道。部长，可不可以这样往这个方向走？是，跟委员报，委员讲很有道理啊。我们的确有地方有时候做的不够周延的地方，但我要说明就是，这三道防线哦，我没有推给他们哦，因为第一道防线没有错，它是营连排级，甚至属于班长级。他经验各方面是不够的，但我们并没有指望他要出面去帮他辅导的，我们期望他那个关切，所以我们现在就讲说，他只要关切，他就会发觉问题。但我不知道，我知道，我当然不会叫他去做，因为他不是专业人，你是叫他其实叫做先看一下有没有状况，对，有状况反应以后我们会。我现在担心这样子的查知系统不足，因为时间关系哈，我最后问两件事情，我带过去部长。那个局长可以先回坐了哈。第一个，坑子口，
因为涉及机敏，我把那边一些标示我都拿掉哈。坑池口是我们装甲部队非常重要的训场，甚至于有些单项目都只能在这里来做。那坑池口呢，这个营区原来11个工项，因为前几年原物料上涨，所以你们有减项继续让它发包施咒，减了4项，现在正在进行中的7项。那目前这7项进行中，根据我们的这一个训场以及陆军的规划，大概 M1A2 的战车今年底来到明年上去做实战的操作，有一些科目是可以做的没有错，哦，有些科目是可以做的没有错，但部长我们希望更好。为什么更好？因为有4项你们把它延后，规划是在2027年到2031年才要做，而且那个预算还没画出来，那个大概是7亿多的预算，把它往后延了。到时候如果预算排挤，又把它往后延，会产生什么影响呢？这4个没有做的话，我们的连带排攻击的演练就没办法做，我们的所谓的运动涉及联系没办法做。现在是把运动跟联系切开来，一般民众可能不了解，运动联系就是你的行动跟你的涉及，我们现在变只能暂时用切开来，要一直要到，如果真的编得出预算，还要到2031年才能够具备这个能力。这影响多大呢？ M1A2 比 M60 强，就强在这2项，还有一些类似的项目，它长辽车，它整个运动涉及相关的部分，所以这7亿多按照你们规划要到2027年才开始执行。我个人的建议，如果要发挥我们年底开始接装这些 M1A2T 的话，这当时就是放在同一个阶段要执行的4个项目7亿多，现在我不晓得它会到8亿还是会更少，就这4个项目能不能在今年的预算把它纳入，我们尽快让坑池口成为一个完整的可以训练 M1A2 装甲车的这一个，让这个车子发挥到最大的战力。部长，我跟委员报告，的确啊，我们台湾像欠缺，局长说像这个战甲车一面走一面打，能够运动跟射击那种结合很难。那我今天可以讲说，把这个预算编列进去以后，我可以要他们快，但我不敢跟委员保证一下，哎，明年我的战车能在这边运动跟射击同步来。他还有工程时间，他还有工程时间，这我们要一点时间来。每慢一年编预算，这个能力就会往后延。那当然是，当然预算你看全局可能会有排挤，可能跟虎口的测试场域会有一些联动关系。但我的意思说，这几样能力，你本身是装甲出身的，这几个没有训到的话，其实 M1A2T 车就可惜了。好，所以我真的建请部长去思考，这4个项目不要挪到这么后面，是不是可以开始来进行？而且你就算编进去发包，搞不好还留，你越慢它就会拖到哈。然后那个陆军参谋长，有关我们无人机防御系统，我上次特别提出你们标案是一项一项测试，那是有问题的。你说不会，绝对整合。我今天有把你们标单带来，是分开单项测试，这个部分请你督导，我有时间再细问。谢谢你，谢谢主席。我们请陆军在这两个工作是，谢谢委员，谢谢。好，谢谢罗委员哈。我们下一个进行询答委员是罗美玲罗委员。谢谢主席，有请邱部长。部长请。罗委员好。部长好，部长。诚如刚刚我们国防部在报告里头所说的，无论是乌俄战争或者是以巴冲突，无人机确实是大大发挥了创新还有不对称作战的这个效益，所以目前呢全球呢都加紧这个脚步要来部署无人机在军队当中的这个配置，那当然也包含了台湾。那我们在这个乌俄战争当中可以发现说，价值几百块美金或几千美金小小的无人机摧毁类似这个可能几百万美金或几千万美金的一些高价值的目标，我们还常看到说小小的无人机然后呢摧毁大型的像坦克车之类的，所以便是说确实我们
在这两场战争当中看到的这以小博大不对称战争的这个效益哦。好，那对于这个无人机呢，我刚刚也看到我们报告里面有提到，就是说我国是采中科院像委制啦，国内商购或者是跟国外军购等等，那甚至我们自己国内跟国科会我们也有做一些研发。那在这个无人机的这个发展的这个进程当中，我们可以发现说全球美国可能是最先进的。好，那像我有看到之前像美军他已经是有正在研发这个有人战机呢跟无人战机进行这个战术的这个搭配，比如说他们可以这个研发的这个无人战机可以协助像这个 F-35 等战机呢提供像空中加油然后武器这个挂载，那甚至是有人战机遭受到攻击的时候呢，这无人战机可以吸收敌人的炮火，所谓的中程僚机。那我们自己本身也在做这个无人机的研发，我想请问国防部，我们未来是不是有相关的这个研制的这个计划？是，我跟委员报，委员刚刚那个整个论述啊都是很正确的，而且就讲的确目前所看到的各国的经验都已经获得了。但我要跟委员报讲说，我们的战力的准备啊，它逐步，我当然不，但不代表讲哎我还慢慢来，但这些都用一个界限给我们都设定一个目标。而且我目前也朝这一方面做，譬如说我们也期望那不管是无人机的研发也好，能够加快脚步变成一个侦察一体，但有些科技方面的问题，我们除了一方面做我们自己以外，另外汲取其他国家的可以来加在里面，但这对于这个长期的一个规划啊，我们现在的因应的方法除了以现有的无人机来做不管侦测也好或者预警也好，所以一步一步来做，将来小有能力的话，当然希望能够侦察一体的啊，能够在我们手上掌握，对我们战力是绝对有帮助的。所以我们现在无人机的发展其实还是在初阶的这个阶段。也不能讲初阶，就有些是已经到了某种地步有的啊，但是这战略型的有很多还在努力当中。是，因为我刚才有看到说，就是说我们其实也有分了很多的这个因为依照那个不同的这个作战的任务啊航程，其实我们自己本身也有分一些层级嘛，哈，连战层级和战术层级等等。既然我们都已经有细分，当然在研发方面可能也要分这个层级。那目前就像刚才部长所讲的，我们无人机的发展可能还是在侦测当中。那刚刚我所提的这个美国他们已经在正在研发的这个阶段，可能我们目前还是未来会研发的这个会纳入研发的计划当中吧，是不是？这个是必然要的啊，而且刚刚委员讲的啊，我们现在目前有一些东西有点成果了，但我们不能够在这个地方对大家做个表述。但刚委员所讲的，因为有目标，所以我们要怎么样达到这个目标，这是工作持续不断的，而且利用各种方法，除了自我研发以外，透过厂商，透过现有的现品，怎么样加入一点那个啊，在里边做啊，不管是所需要的这些料件以后，可以增加它的能量，这我们都在做，各位过来做报告。是，那部长提到研发哈，我们其实有投入了7亿多，委由这个中科院研制这个摩羯战术型的近程无人机啊。那可是在今年1月份的时候，我们在这个台东地区指挥部在一个超演当中，就是重要目标防护反渗透反特工的超演当中，被媒体揭露，就是说媒体怎么说呢，他说传输影像透过显示器呈现模糊泛白，画质明显尚待加强。好，这是当初那个媒体揭露的。那我们国防部的回答是什么呢？他说哦，你们说是因为操场现场微雨水汽镜头所致，那天后加的时候呢却可清晰呈现地面细节。所以这样子听起来就是说，哎，我们委托中科院研发的这个摩羯战术型的这个近程无人机，要等到气候佳的时候品质才会好。那如果微雨就已经会导致这个画面品质不佳，那如果更恶劣的天候呢，请问部长？不对吧，我们这个已经，我们这次投入7亿，到时我们是不是要有，我印象当中是50套100架嘛，对不对？不会是都是这种品质吧，请问部长？是，我跟委员报这个的详情啊，是不是请我们中科院他本身来做我说明？但我基本上我们绝对不推脱，
会长的椅子作为理由，好吧？我们中科院他很清楚当时状况，简单报告。因为这个回答其实让人家觉得说这个品质真的有问题耶。报告委员，很简单回答哈，因为战术无人机我们要求就是4K 的画质，800万画素，它比 Full HD 的1080还要更精确。那为什么有这个现象呢？因为当时啊，这个影像传到导控台，导控台离记者席很远，所以由摄影机来做翻拍。翻拍因为当时的雾气的关系，是翻拍的结果，而不是本身摄影传出的结果。它本身的要求是4K 800万画素的高画质是没有问题的，是翻拍的问题造成的影像不清楚。这是翻拍的关系造成的，其实它本身是没有这个问题，意思是这样吗？可是为什么当初国防部给人家的回答是因为下雨啊、微雨啊、水汽浸透镜头，是因为国防部这边的回答不够专业吗？不了解吗？报委员，陆军是使用单位，这一点我向委员报告。当天的现场的说明官，他的确是如委员所提示的这个来说明。但那是不精确的，事实上他说法是错误的，是不是？他说法是不精确的。所以这个样子的话，其实会造成很大的误会。我会认为说这一批50套100架的这个无人机是有问题。我们这50套100架无人机，中科院从111年的9月交军之后，我们在各项的演习和实际测试，我可以说它的传输效果在目前没有出现这样的状况。那天纯属一个翻拍。他的一个，我们后面也做了检讨，这样子的类型，而后不会再让它发生，向委员报告。所以说，以后在回答媒体这个部分的话，可能要非常非常的谨慎。当我们看到这个回答的话，真的是非常的摇头。第一点，我们怀疑品质；第二点，当然就是说国防部这种回答。是不是真的是不够专业？好，当初看到这个报道的时候是这样子，所以这个部分以后如果类似 OK， 现在我们当然我也趁这个机会让各位来做这个解释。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个画面，媒体所提供出来的画面其实是翻拍的画面，并不是实际上它所呈现的这个画面嘛，影像传输的画面嘛，对吧？但当初你们就应该要讲清楚啊。可是我们当初看到这个回答的时候，真的觉得太离谱了。OK， 好，那再来的话就是说，有关于这个，刚刚有提到这个飞操手的这个培训。那当然我也有看到，就是说现在呢我们要培训国军无人机师资的这个总能呢，是规划在4月起呢，是委托民间公司来培训这个操作手。那我想请问部长啊，那像这个，因为我们现在也要培养一些中指教官嘛，对不对？那再来的话就是说，我们义务役已经要恢复一年，今年已经恢复一年了。那未来的这个训练的课程，军训的课程里面，会不会纳入这个飞操手的这个训练？比如说初级的这个课程，会不会纳入必要的课程当中？请问部长。有关委员报啊，对，会纳入啊，那看他分发到哪个单位。如果说单位是做这种训练的，他分进去了，他一定要接受这个训练。而且我们要分发他到单位之前啊，一定有个要点，就是他也在这一方面具有专业，他必须要有专业。对，在这一方面他有先决条件。嗯，因为当初我们的这个义务役变成一年的这个规划，也就是说他基本上都在这个所备部队里面。但有些他有意愿呢，但因为他要到哪个主战兵力或者到其他单位的话，我们要发你有没有专业是能够符合。如果符合相近的，经过短暂训练以后就可以从事那个任务，所以这东西我们不能讲在确定哪些人会去，哪些人不会去。但我跟委员报讲说，他说有意愿，我们经过查核，哎，他有这个专业，加以短暂训练以后，他到时候单位服务，他到时候所获得待遇各方面都不一样的。我们就叫目前是我有一个建议哦，因为现在全世界都在把这个操作无人机当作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项目。那我在想说，既然我们的这个一年的义务已经回复了，那我在想说，不管是有意愿也好，或本身有这个经验也好，我也希望就是说课程上面我们可以来做分级，有意愿的。可能是从初级的这个部分来做训练，当然已经有这个专业的，当然我们会来做分级的这个training。我在想这部分，我建议这个国防部这边来纳入参考。谢委员啊，今天给我们这个机会啊，不管是表达这个这个摄影的问题，还有这个将来专业的训练问题，我们都要把它给纳进去。不会讲说一来以后，通通从基础来做，
这样的话就等于浪费了其他人民的时间。我们从这一方面来努力。OK， 好，谢谢部长。好，以上谢谢。好，谢谢龙美玲委员，各位请回。好，接下来进行询答的委员是徐巧芯委员。谢谢主席，我想请这个邱部长。来，部长请。徐委员好，部长好，我想先请问您几个时事问题哦，就是呢，对岸四月的时候要主办西太平洋的海军论坛，那据目前的了解，大概美国、澳洲等30国左右的海军高层会参加。那有日媒指出，这次的论坛它有一个主题是关于呢预防无人机海上飞行时碰撞意外的架构。那中共他们就也订包含是海上相遇相关的使用情况，还有呢无人机系统议题研究工作组。那现在两岸剑拔弩张，大家就很关心说，在海上相遇的这个无人机碰撞意外部分，我们有没有类似的机制？什么时候订？我跟委员报告，防止意外事件发生，防止擦枪走火，这我们在一直在努力的。对方有没有努力，我不能帮他答复。但是因为要做这努力，所以空中的、海上的或者面对面的，怎么样来防治？所以一定纳入我们平常研究跟训练的范畴的。所以我们平常有研究跟训练的范畴，那我们未来会去订比较明确的指引，或是有成立工作小组这样子的一个心态吗？我们是因为基本上我们在防啊，而且防的方法最简单讲，我们在一个界定，在界限以内，我们做我们的训练，那不会讲说哎，我们主动来发起这个啊擦枪走火这个问题。但是他要做了以后，那我们平常的应对。无人机部分，部长，我们是在谈的是无人机部分，就是说我们今天如果在海上有无人机相撞的时候，我们的明确的指引是什么？海上看它目标在跟着那个界限在哪里嘛啊。我们现在我不讲了啊，我们是防卫作战嘛，你无人机到我们上空了，那就等于侵犯我们，在海上它有海上处理的方法。对，还不对，我们说这个方法有没有订定一个原则或者是准则了？目前这一次论坛才会订。什么时候会订？我问的是这个。我跟您报告一下，就像现在舰船在海上不预期相遇，它中间有个行为准则，这也是将近17年前在青岛论坛无人机部分。那无人机这一次订之后，相关的区域国家是什么时候订？没有，他这一次论坛他们才要去讨论这件事情。那我方呢？我不关心他们，我关心我们呀。我们到时候当这些国家区域国家都遵守了这个订的机制之后，我们自然就会加入这样的机制。好，所以目前还没有，但未来会考虑订嘛，是这个意思。那另外就是媒体有报道呢，我们在潜舰的战队未来可能会升格成舰队，也传出说在苏澳左营会规划双母港，请问一下事情的这个情况，那是否为真？那进度如何？我认为报目前没有讲说，哎，一定要成立属于舰队或舰队，哎，了解。另外也不界定一下在哪个地方要设立啊，什么某港啊，这个港那个。我们主要讲说，有的装备一定要考量它将来不管维保或者存放位置，这都并入考量的。好的，没有设定。好，没有一定要，没有一定要。那在那个苏澳跟左营规划双母港这个部分呢？我们一样嘛，就各个港如果可能的啊，我都有纳入嘛。我不能讲要排除哪一个，要哪一个。好，了解了。那部长，那两位可以先请回。我们要问的是哦，部长，虽然跟你认识的时间并没有很久，但是记得我在跟您第一次质询的时候问了什么问题吗？你有印象吗？我只记得我因为你不要紧张，我想我没有紧张啊。对对对，我觉得你应该要紧张一下，因为呢，我们今天关心的是。有没有涉及到我们在宪兵211营当天的陈述有不实的问题？这我的确、啊、好不好？我先问您哦，您在哪一个时间点才知道事情的全貌的？我坦白讲哦，因为后来外面一直他本身里面又有传言，讲可能有误，所以我就开始追宪兵。不用在里面讲有传言，我当天质询的时候就跟您说了嘛。对，我们先看一下当天我的说法好不好？我们当天的询答。我必须很严肃的说，在委员会里面所有的答询，我们都希望你们是可以先了解状况才做发言，因为包含这么多的媒体朋友，全国的国人都在看，
那讯息出去之后，那到底是否为事实？那当然我们的军人也在看。那时候的情况是这样，3月7号的立法院的公报，我问了这个211营士兵他的排班服勤的问题哦，战哨的问题。那呢这个参谋长就说呢，报告确实有负责军械业务，那几天部队有在打靶，我们去看过当事人近三个月的勤务派遣部分，他有符合国军的警卫教范，一天最多三班哨。那我进一步问，这个所谓一天三班哨的部分，那是站几个小时歇几个小时？所以我就问说，那这几个月来都是站二歇六吗？那参谋长回答说，是的，我们看了他三个月以来的勤务状况。我当即就回复说，那这样非常有趣哦，因为我跟你们要的报表就这张，这是一个平均的数字哦，都非常的漂亮，没有问题。可是实际上我们去问了很多的宪兵同仁，那他们都说其实没有像这么好的哈，就确实人力也可能不足，勤务也比较操劳，所以这个出勤统计表跟实际面临到军人的情况，我当即就说我觉得还需要去做调查。那请问一下，为什么会在答询的过程当中提到了是战二歇六，而且是确认过他三个月的勤务状况，但后续的时候呢，发现几件事情。第一个，这个有媒体取得所谓古南生前的哨表，如果他们报道有不对，等一下你们可以做更正哦。就谈到说，不只是没有战二歇六，甚至是有战二歇二的状况，再加上他的附加哨一天是六班哨，其中四次是战二歇一。好，那再加上除了他以外，还有很多的，包含2月27号卫星二兵五班哨，诚信女下士连六班歇二，然后3月5号歇两四班哨，3月15号歇四，那也接获了多名的211的这个宪兵指说，有两份的哨表，一份是应付督导的，一份是真实战哨情况。我想多给你们一点时间，可不可以把过程说明的清楚完整，今天讲完是这样，出去不希望又有其他的版本，或是我们其他的国军弟兄反映说我们在立法院陈述的是不实的。可以啊，我这样好不好，我的原则上我们已经跟宪兵都做交代，我也特别强调我们家人员该要做一个查处的，但不想把责任推给他。我的源头为什么要当初你这样排，但你给我回报的是另外的答案，这是一个方法不好，所以我们全面检讨。那至于后面检讨，不管人员替换也好，代理也好，我也跟他们强调一点，不要再有节外生枝后遗症的出来。他在细部的工作，我说请参谋长能不能跟委员做简单一个说明，来做一下说明好不好？给你们一点时间。是，委员好，我是宪兵参谋长。首先感谢委员对这个事件的一个指导。那先跟委员报告，就是因为当时在提供资料的时候，那确实因为我们没有审慎跟仔细的去了解整个一个卫哨这个全班的实况，那造成在资料的提供上跟讯息的提供上，那跟实况有些落差。那在此先跟委员表达歉意。那经过我们最近的全班检视，该营的所有的勤务能力的调配跟休假状况，那确实有发生有同仁站两歇两跟站两歇四的一个状况发生。那目前我们也按照主官、参谋跟士官三个州县来深刻来检讨疏职人员的相关应该要的就责的责任。那在后续的部分，我们区分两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我们针对卫哨勤务派遣的部分，那我们从上周起，我们派遣由宪兵202指挥部副指挥官以上，以及我们县指部副参督察副主任等高阶的干部，轮流到211去驻点，主要是针对勤务哨表的稽核，让他能够确实在所有的武装哨都能够达到站两歇六的一个频次。那第二个部分就是在人力补充的方面，那为了我们去减缓整个勤务的一个繁重跟压力，我们区分两个主轴。第一个部分就是我们对全宪兵的同仁，那是重点在北部地区及宪兵第202指挥部，我们去调查有意愿到211去服务的同仁。那目前我们有意愿的具有26个，那我们也分别在陆陆续续的在辅导跟训练，那可以立即来提升他现有的一个能力，从67.8到72.2。那后续我们会逐月逐次在4、5、6月三个月份，那我们除了持续的去宣导有意愿的人员之外，
那我们也配合后续的兵员的补充，来逐次来补充。那逐次补充的主要目的是避免说今年我们不要去大批的补，那明年大批的退，那又造成勤务的一个下去。那以上是我的报告。了解哦。那这个投诉人讲说啊，为了要这个战二歇六哦，你们有把在休假的人都叫回来，问一下有没有这件事情？嗯，不然这部分我们现在也在调查中。那我们整个这个调查的情形都会后续在我们的整个调查报告中，那把所有的事情都把它还原。什么时候会有调查报告？那我们再尽速把调查报告来做完成。好，那个主席，我希望可以再给我一分钟时间，因为我让他们做比较长的回复哦。部长，我最后想要跟您谈一下，就是说这么多的国军弟兄，他们这么的年轻，然后来到我们军中，都是希望说他们能够保家卫国，都是对我们国家希望有贡献。那我们的长官，我觉得也应该给予他们同样的一个好的文化。然后呢，要让他们感受到我们军中的长官是能够负责任的。我最近一直在思考，就说您刚刚谈到您只记得我跟您质询的时候叫你不要紧张，可是我觉得重点在于这个事件，社会都非常的关注。那后续因为您们的在这里的错误的说法，导致于我想了很久，或许211的其他宪兵的同仁，他可能两种情况，第一种是这个古姓宪兵的同袍，他的亲友，他觉得不对啊，他碰到的情况根本不是你们所说的这样，所以他第一种情况，他希望讨公道，希望真相大白。这个部分只有透过完整的调查报告的公开，才能让大家理解。第二个是警讯，就是211营其他站的人，他们有站两歇两的情况，而且我看了一下还不少，他们可能看到这整个答询，他们觉得为什么你们说都是战二歇六，可是我们平常时的生活不是这样，为什么部长，为什么参谋长，你们要这样讲，我们很辛苦，我们很累，你们都没有看到，你们都没有感受到，所以他们才请把事情提供给记者媒体。出来之后反而因为当天的这样子的一个答询变成一个反作用力，让全国人民都觉得对于国军高层是有一点不信任的。所以这两个部分我觉得都很重要，对于逝去的人要还他公道，要给他真相，对于现在还在的人要给他足够的好，我们要在勤务上面有足够的和平。部长能不能够承诺有什么样的一个改善方式，给大家一个清楚的承诺好不好？部长，我也请稍微讲，给我一点时间。我一直很关切啊，我很感激，并没有什么抗拒的这种用意。我跟同仁讲到，我们是照顾官兵，这不是一个什么任务啊，对吧？就我们应该要做的，照顾官兵两个，第一个他权益我们不要让他受损，第二个他身心不要给他受伤。他权益受损就包含他如果要申诉的话，我想你这个申诉管道不能够堵他哦，不能够不处理哦，因为这跟水管一样，你不能堵，你要让他通。所以目前这一方面可能做有点落差，造成他误会。但我要跟大家说明讲说，我们绝对不会去不让任何人讲话啊，把这个问题遮盖掉，这第一个。第二个，我们家有什么问题出来了以后，我们是全面检讨的，所以检讨的方向一定是什么？第一个，依法来办理。好。第二个，我们一定从内部开始检讨，没有讲哎推脱哎他个人的问题没有哎，那内部我们管理问题、工作压力会太大，或者我们管教方面有什么问题，还有另外也附带的哎他的感情、他债务、他家庭、他跟外界交友状况，这一步一步来。所以有时候跟委员长一讲以后，一个基本的一个啊，这我们查到我们了解，这我们都理解了，并没有定论的。后续是不是我们题目我们在委员会对，因为时间的关系，好不好？谢谢。那最后我还是要跟主席报告哈，因为我们回到刚刚那张，就是我们的公报，就是我还是要强调，在我们委员会里面的答询，你们应该要先了解事情全貌之后再回来回答，如果不清楚的话就回答不清楚，要再回去回答，而不是提供一个错误的资讯，好吗？好，谢谢。谢谢徐小新委员，部长各位请回，谢谢。好，我们接下来进行询答的委员是林楚英委员。谢谢主席，主席有请邱部长。好，部长请。李委员好，
部长好，有关于这个我们今天所排定的这个无人机的部分哦，我想首先要询问的就是，因为在国安相关法规之下，我们现在所有的军事的部分，其实重要的这个基础建设，我们都希望能够去除红色供应链哦。不过当然，无人机更是如此，因为它都是远端遥控的部分。那么在我们无人机现在采购的过程当中，又或者是说我们所有这个军用的商规无人机，那么目前在采购的部分，在验收的部分，我们如何确保真正的是去除红色供应链？因为它也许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就像之前我们看到的这个未来的赖清德总统在参观的时候，就发现居然有一颗马达上面写着 MIC，那么会不会有可能在其中的某些零组件当中，它一样是来自中国？那么我们在采购跟验收的过程当中，如何确保交机真的是去除红色供应链？好，跟委员简单报告，为了要防止这个问题发生啊，我们就要从编组采购的编组开始。所以以往采购人员单一的，我采购人员对他的采购的对象，我要要求讲，你采购的话，这是个组织的问题。里面要有这个不能够犯了错，能不能打个来检查，或者这个问题。所以我们的人员一扩大编组了以后啊，会造成一个现象，就造成人家的心态，哎呀，一编组要经过他，经过他，经过他，都要经过检验，很麻烦，所以他们要遮蔽。以前会发生这种问题，原因就因为编组可能没有注意到，或者呢为便于行事啊，就他有他直接的方法，所以会造成问题啊。但我们现在国防部用这个采购方法，用这个编组了以后，我们来尽量把这些问题给排除掉。所以最近有些发生问题，要不然录制的或什么，是我们自己检查所发觉的。但我绝对不因此而推脱，想说哎呀，我们好像这个没有管道，还是这个很有用啊，是吧？我们要持续努力，避免这种事情发生。好，部长，我想问的就是在这样的采购的关键当中，如何来区分是关键的技术？那绝对是要去除红色供应链。但如果说不是关键技术，比如像马达，您认为是关键技术吗？马达我觉得也蛮关键的。马达虽然各国都有啊，但是呢，它专用的马达可能不一样。好，所以本席要强调的是，在您刚刚所讲的，不论是扩大编组，又或者是专业人才或者是专业资讯的取得上面，希望能够更加的谨慎。因为我们在报道所说的，在同一间厂商在去年九月的时候就说半年内会开发出取代中国制的供应链，那么像现在刚好是半年哦，如果就您所知或者是其他的长官可以协助回复的，那么现在目前在这个部分，我们已经获得了足以取代中国供应链的这样的实力了吗？委员好，我是国防采购室主任。是，有关于刚刚委员所问的啊，就是红色供应链，不管是红色供应链，或者说我们这个产品的这个采购交装，我们是全面禁止这个录制品，100%禁止录制品，不只是说一个马达，或者说我们把它限制说哪些是录制品可以，哪些是录制品不可以，我们是全面禁止。那有关于刚刚验收的部分，我这边再补充跟委员报告。其实我们在整个验收的过程，我们在整个防治验收的过程，有没有可能就是把 MIC 这几个字把它遮蔽或刮掉，或是用别的方式来取代？这个可以，你们在验收的过程当中都可以发现，没有问题。我们验收一定会查，第一个我们要看它的厂商交的文件，还有它的实。那如果有一个状况是从中国出去起产地，然后再回来台湾呢？这个基本上我们是看它的进口报单，它进口报单的这个产地为准。产地。是的。好，谢谢。接下来要询问部长的是有关于今天在报告特别提到，从俄乌战争之后，其实了解到无人机的战队非常的重要。那么在未来的训练的部分呢，只稍微短短的几行写了成立所谓的无人机训练中心哦。那么这样的一个无人机训练中心是依现有的国军的人力来做编组，还是说接下来我们会扩充成为一个真正的无人机战队？那这个方向到底是怎么样？因为我们知道其实无人机如果就今天的报告会发现它有非常不同的作用功用啊，包括有尖侦的，但是也有近距离的。那么如何把这个战队把它编这个无人机的训练中心如何来运作？那么在配置上面又是一个什么样的配置？
我跟委员报告，我们这一个专班的一个行程的、啊、这个人员是个很重要的，但人员的来源、人才来源啊，不是光只有现有的。刚委员讲这个无人机操控，它的条件要具备什么？曾经哎，对飞行方面要有经验的话，条件更好。所以我们有很多从军中退的啊，这样这个年龄大一点的人，但他如果操控无人机的话，他没有受到这个年龄的限制，是比较哎，他这个服务的这个年龄可以大一点。所以我们从多元管道，有些年轻人在这一方面本来就很有兴趣，而且也很专业的，我们把这人招来了以后，那成立这个班队啊，我想是效果是更好的。所以这个无人机的训练中心在这个班队它当中，它现在会变成是一个独立出来的一个无人机的战队吗？编队吗？它虽然独立，但它的任务是为国军的，但人员的来源可能就其他管道各方都有。所以言下之意，它是一个训练中心，它只是作为其他军种所需要的一个训练的教育训练的单位，还是说这样的一个无人机训练中心之后出来，它会成为一个无人机的新的战队编队，成一个战队吗？来，委员好，我是陆军司令部参谋长。我就您刚刚的提询简要的报告是，其实在三军的无人机运用它各有不同，可就如今这个专报里面有战术型的，还有我们基层部队尖侦型的使用一二类的。那这个无人机中心实际上在现行在各军种里面，它的教育班队里面都有依据它军种的建案来开设相关的班队。那委员所提的一个战队哦，这个概念我大概用我们军事上来跟委员报告。我们任何一个国军单位的成立都有平时任务跟战时任务，那平时任务当然就是以训练为主，那暂时这些专业的人力他会去扩充到部队在这方面的实战上的需求。以上的报告。好，谢谢您的回复哦。我会这样子问是因为哦，目前我们军用商规的无人机大概有3000多台，那么到底有没有人能够操作，就是为什么我在关心这个无人机的训练中心。以下这个需求呢我就不多念了，我只想要询问的是，那么像除了陆用的侦瞻型外，其他的都会在年底前会取得吗？那么那有多少国军拥有这些证照可以来做这个训练，能够搭配得上就是训练中心跟我们现有的军方所采购的3000多架的无人机，在这两者之间我们有足够的人力人员训练能够及时的来使用吗？所以我跟委员报告，这是逐年啊，这3000多架不讲，说目前有那么多，这上面有一个计划提成。是，但我们任何一个计划在推动上，它不光是这个器械的问题哦，连同人员怎么培训啊，都是搭配的。所以我们知道讲空军啊，这个飞行员跟飞机驾驶有关，它有个座舱比。我想我们的无人机也可以朝这一方面来做一个思考，这样的话有个目标，将来譬如说啊。有2架无人机，可能要3个人来做一个操控，一个备变，朝这一方面去努力的话，我想按照集成可以达到的。好，言下之意就是，我们现在的无人机的训练中心，它在规划当中，在启用当中，一年打算训练多少的所谓无人机的操作手？那么在这样的计划当中，是不是能够因应得上现在对于无人机的各种的需求，不论是尖侦或者是防御甚至于攻击型的，它其实就像部长所说的，它所需要的技术能量实际是不一样的。对，我跟委员报告，这对一个期望，这个目标既然出来了，人数多寡也已经在搭配这个目标啊，配合在做，而且来源我刚刚讲了，不光是军中这些人员，从外面来的啊，我们都把它当作一个招募的。好，我其实想问的是，有没有具体精确的数字，包括国军现在有可以操作的操作手有多少人？那么跟我们现有的这些无人机的搭配的比例是多少？比如就像您刚讲的，可能一台无人机是2到3位，那么现在到底是比例上面拥有证照，真的可以来做操作手，能够真的发生战事，或是现在我们就要上线使用的时候，它能够真的上线，能够使用操作无人机的。好，我请连耀次长跟你做说明好吗？报委员跟你提到，现在大概有3型哦，包含陆军的进程的，还有海军的，不管是红雀跟红隼等等。现在说，这是我们刚刚部长有跟委员提到的，
我们现在有一个边线比在那边，它操作是一个整套系统来讲，是，所以现在这三型加起来是210几个人，是满足我们现在所有的需求，所以说它的具有合格专长的几乎都超过100%，这个部分跟委员做的说明，证明现在目前是没有问题。好，那最后最后个答案，那就是所以我们的这个有关于操作的训练中心，接下来好，那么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个目标，就是在人员训练的部分？我刚刚有跟委员盖报告，我们这无人机获得多少，人员就给他训练多少，这是我最基本的目标。好，而且加进一步的话，就是会搭配我们所搭配，而且呢，我们交获的到部队上面的这些无人机的数目来做搭配，搭配，而且操作手会多于无人机。对，没有错。操作手要多于无人机，我们要看嘛啊，我们期望这样子，但一定是让这个无人机的操作是绝对没有顾虑，不会去抓个人来操作，都是经过训练的。谢谢。是。好，谢谢林楚英委员啊，各位请回。那跟林楚英委员还有本会委员以及国防部的同仁们报告哈，有关军品的采购，我们在2022年5月21号，我们当时本席提案也修正国安法修正，如果提供中国制的军品的话，以往都是用采购法，只有用101条款撤销他的资格，从那个三读通过之后，如果交付中国相关的零组件的时候，是1年以上到3年以下有期徒刑。计划到外面去做的时候，把我们的技术拿到港澳中国去做的时候，是7年以上10年以下哈，还要并科罚金5000万。所以以往没有刑法，现在有刑法。那谢谢楚英委员在提这个哈，我也要提醒国防部，对于一些新进，特别商规军用，他可能不懂，他以为反正我就违规了哈，被你罚钱取消资格而已，会关哦。现在是要抓去关的哈。透过告知避免这个情形，哦，一些旧的我们的供应链厂可能已经知道，新的可能不晓得，哦，所以这部分本席那边做提醒。好，接下来进行询答委员沈柏阳委员。好，谢谢主席。那有请部长，然后还有中科院院长，还有国土办的主任，谢谢。来，三位请。委员好，哎，部长好。那这个很高兴今天有很多委员哈，王委员、徐委员都有关心这个新服的制度哈。那所以我今天在这边就是比较专注在还是跟无人机相关哈。那这个现在哈，我现在看这个台湾无人机的发展哈，我有看到这个报告里面有指出说有借鉴这一个乌俄战争的经验哈。那我去年的7月8月哈，我在乌克兰哈，那我有去看他们这一个无人机的这一个组装。因为他们现在很多的零件是没有办法取得，所以他们在组装上面也发生了很多困难，所以呢很高兴可以看到在这个报告里面可以看到，就是说有借鉴这一个乌俄战争的发展。那现在我看到的几个比较困境的地方是中科院的一个角色。第一个就是呢这一次在报告里面有提到说我们这个无人机有这个所谓各式各样不同的层级，这都在报告里面的。那我想问的这个最主要是右边的第二个问题，就是说现在中科院委制的这个战术近程无人飞行的载具它的这个适用的情境，当时它预想的状况为何？那在报告里面有提到有可能是为了要这个针对这个海上的目标或者为了要搜集这个情报，是不是可以把这个需求是不是可以先说明一下？中科院来讲啊。委员好，我是中科院院长。当初这个近程战术无人飞行载具，这是陆军的需求。我们主要是适用于在城镇跟滨海的作战，它的距离大概是30公里，这个1个小时，大概以这个城镇来为战术层级的武器。大概是这个。好，谢谢哈。那因为我现在看到整个这个状况，就是说，看到譬如说陆军，因为现在各军都有提出这个需求嘛。我看无人机现在要求的这个可能有5、6种。那提出了需求之后呢，中科院可能就会委制，然后可能就会有民间厂商哈。那因为在前阵子这个监察院有讲到这个中科院委制无人机采购案不公的一个状况，而我没有想要去讲这个里面的内容哈，因为这个你们应该都已经知道了哈，所以这个不是很重要。我现在比较觉得有趣的一个地方就在于说，它里面有提到这些评选的委员嘛，吼，那委员里面有6位是中科院的，那3位是陆军的士官，一位是外聘的学者专家，吼，那
但是因为提出需求的，譬如说他提出需求是陆军，那今天提出需求的单位他有没有在这一个评选委员里面，也就是说他们今天需求的人他知不知道今天厂商所交出来的这个给中科院的这一个无人机载具他到底有没有符合陆军想要得到的需求，这件事情是要怎么去确保？我跟委报在当初就是监察院也是针对是人员评选人员的一个界定啊，有提出意见来，我们也改了啊，譬如说这个啊，一定为什么陆军或哪一个什么士官，这我们也能把它拿掉，一定是跟这个专业有关。但外聘人员来源都经过这个什么委员会啊，他国科还是哪边啊？他有个公共问啊委员会里面的做专业人员，我们从里面来抓取。嗯啊，但他那个里边谈条件，他要很清楚，我给他做说明，才做一个评选。所以这样的话，我们不会就变成通通的军方的人在里面掌握，我们这也就要避免掉了。好，谢谢哈。那现在呢，如果说我们今天在评选的这一个过程当中，能够让需求方能够知道说今天提出来的无人机载具能不能符合需求，当然是好事。但因为我们现在看到的状况有一点，我个人认为有点叠床架屋，就是第一个，我们的各军种可能提出了需求，然后提出了需求之后呢，中科院会开规格嘛，那中科院开了规格之后呢，这些厂商就是根据这些规格去制造这些载具，但问题是在于说，那为什么今天军种不直接对到厂商？因为我说觉得中科院这样反而，因为像监察院这个报告里面，我就觉得中科院有点公卿变世主，因为中科院他今天理解的并不是需求方，他理解的是规格，他把规格开得很好，然后去把规格交给这个各厂商，所以厂商去符合这样的一个规格，然后去做制造。那所以我就去参照了一些美国的经验，就是这个我就先跳过，因为这个是演习的需求，就是。我看到美国他们是提出了需求之后呢，他不是直接提规格，然后呢各厂商他就提出了各式各样为了因应这个作战需求的方案，比如说今天这个作战需求是要针对海上目标，今天这个需求像刚刚有提到的可能是在城镇里面要做使用，那他把需求提出来之后呢，厂商就开始不断的去提出他们的解决方案，然后中间呢就会有各式各样的测试。那我看到他们的测试呢，其实他们的评估人员就直接是战斗人员，也不是武器的这个评估的幕僚。那这个战斗人员去做测试的时候，他可能就会发现说，这边哪里完全不符合我们的需求，是不是请厂商可以再多做一点？那我现在发现我国的一个采购状况，有时候会变成说，厂商是要先去符合规格，但厂商有可能会发现，这个规格到底有没有符合当时陆军或海军提出来的那个想定，提出来的那一个需求，但他又不敢僭越，因为中科院其实已经把规格定好给他了。那对他们来讲，他们就是把规格做好就好。但他如果没有想到其他想做的事情的时候，那该如何？变成中间那个沟通的那个管道，有时候会因为中科院必须要坐在那一个位置，那中科院也必须要把规格开好。那像这种直接把需求提出来，让厂商参加，这样的可能性有没有呢？我跟委员报，我们说不管采购也好，或建案也好，它得有个程序的啊。因为一开头也不讲规格啊什么，它到某个地步、某个程序，它就要讲规格。所以我们的建案它有三个程序：第一个，我依据要什么任务，我要做什么案。这提出任务要求的人，他也不知道规格，但到了什么头纲的这阶段，他就要把规格讲出来，甚至于到总工了，就是里边品相要更清楚，所以一步一步来的。所以美国人讲，就借机美国的中第一线人员，他不管怎么，你完成以后，测试是一定要严格测试的。所以我们国家不管是经过中科院来统一来掌握，或者各军所来建案，这个最后用的单位，他们一定要参与的测试，因为他最后他要用嘛，所以我们讲这程序绝对照着。但是按照委员在讲的话，美国这的确很好。事实上，他在某个层级里面，可能你没有看到他前面依据任务他的需求，或者最后他怎么样来去验收，这个跟我们最后啊都会符合在一道的。我们也是因为有层级不同，所以早晚啊一定要经过这个步骤，才能够符合我们建案跟我们获得军品或也好啊，任何武器装备能够运用到部队里面，他用的单位可以满足他的。好，我提出这一个其实蛮大的一个原因，是因为我们看到我们的中科院其实在量能上压力越来越大，就因为中科院他要负责做很多的研发工作，然后他又要接很多的案子，所以变成说今天在无人机的这一个状况呢，他有时候他在中间，
那他必须要去，他第一个他要去跟，像我们在这个报告里面有提到，他可能要去跟经济部啊什么等等，去跟国发会来做合作，因为我们很多的厂商在里面嘛。那他一方面也要再跟国防部一起来做比较新型的一些研发，所以在量能上面，我们就一直觉得说，是不是可以解放中科院的量能，然后也不会造成说像之前这个监察院报告提到的，他只要一格规格这边不符合，就说哎，这个会不会是一个采购的弊案啊，什么等等之类的。所以这就是、是我跟委员简单做说明啊，每个层级要有工作不同的啊，像刚刚讲的中科院又要建案，又要跟好像其他部位协调，没有这样子，该要跟其他部位协调，该国防部出面一定要出面的。都我们一系列做的每个层级不一样，各做各的，分工不同。所以军种他竟然如果可以在中科院中纳入他们，哎，本来对这对我们也在做了一半了，你这样的话搭配在里面很自然嘛，就为了让这个装备各方面能够啊达到一致性，不要这个分门别类啊，各搞各的，反而变成一个问题。那像只要在这个工作运作当中发觉的问题，我们绝对是全面检讨的，不会就丢给军种你们自己检讨，好像跟中科无关，中科院有关的就国防部有关。跟国防部有关的话，我们自然会啊透过管道跟其他部会来共同协调处理解决的。因为这个对我们来讲比较像是一个偏制度性的问题，是是制度性的问题。因为假设今天吼、中科院有时候在中间的话，他必须，因为他必须要去了解今天实际的作战需求，然后他又要去往下理解规格。那像我们今天像之前刚刚前面有提到那一个陆军啊，那个水汽啊什么等等之类的，像今天厂商。他如果说今天这一个无人机他要怎么做保养哦，又或者说他今天要怎么做维护这个东西呢，他其实照理说他也不用再去给中科院然后再去给军种嘛，其实厂商直接对军种就直接对，比如说对陆军对海军，然后这个时候呢他可以很轻松很快的就知道说他今天要怎么去做维护，然后今天要怎么去做这个保养，我觉得这可能会是比较快速的一个方式。但因为这牵涉到非常整体的这个整个中科院的一个定位，所以在这边呢可能因为还有一点时间，我想问一下国土办，我就问一下国土办，很快速的，因为这是一个很小的问题，就是说，这个目前来讲，不是说我们用无人机，然后我们在这个 CI 里面会使用这一个干扰墙哦来反制这个无人机哈。那我这么很简单的两个问题，第一个就是因为像这样的一个干扰墙，它必须还是要对准嘛，对不对？还是要瞄准哈。那第一个就是侦测方面现在的进度如何？这第一个。第二个就是哈，因为会有单位会问说，那他们的法源。也就是说呢，因为毕竟这个现在干扰箱要放在他们那一边嘛，那有没有一个世界的法源可以让他们知道一下？是，谢谢委员哈。那国土办回应，那个有关于侦测系统的部分，目前大概是用区域联防的方式啦哈。因为这个无人机如果起飞或者是遥控，它都有相关的射频讯号是可以侦知的，所以每个 CI 会依照它的特性、它的范围去建置它相对应的侦测系统。如果它本身的量体比较小，当然就透过区域联防。那另外在这个法源的部分，在民用航空法里面本来就有这个设施单位者去驱离这个非法的无人机进来红区的这样的一个法源，所以是他们是可以操作的。那另外我们讲的干扰，有些时候我们应该是用干扰器比较适当啦齁，因为它其实是一个射频元件，并不是一个干扰枪啦齁，这就不跟那个警方或军方使用枪，这是完全是不同的东西啦齁，所以是一个干扰器，所以在法源上面也都没有问题。那我们要跟各个部会做一个相关的说明。感谢齁，那就再跟这个各个 CI 齁跟他们讲一下法源的一个部分齁。好，谢谢齁，谢谢部长，谢谢主席啊，部长各位请回。好，我们在进行下一个询答之前，我先宣告哈，本期宣告目前有收到临时提案一案哈，那因为时间现在是10:36，我们就不再收案。待会在本会委员陈冠廷委员询答结束后，我们会进行处理这一个临时提案，处理完毕之后休息5分钟。那现在进行询答委员是洪森汉委员。请部长。好，那个部长请。委员好，部长，这个我们其实在国防部推动很多政策的时候，我们其实应该也都会去做一些有效性的评估，我们任何政策都确认它有没有能够达到我们的政策的目的，任何管理的政策有没有达到管理的目的，所以部长同意说我们在军队管理里面应该也
要进行这些有效性的评估吗？部长同意吗？我倒同意，你要管理的话，就为了就要让这个工作有效嘛。对。那假如你要把这个有效性评估了当一个作业来讲，它不见得是一个作业，不是一个作业，但是我们要去确认它的有效性。一定这个是确认的。好，下一张。目的何在嘛？是。这个不讲，我们其实之前我想在国防外交委员会其实已经谈过几次了哈。这个国军人员出国的业务规定里面哦，这个我们其实里面一直有明定哦，这个申请出国观光的人员应该要自行选定经交通部观光局立案合格且信誉良好的旅行社，那出国人应全程随团活动，不得擅自脱队。不想这个事情是我们现在这个国防部的规定没有错嘛，对不对？对。好，再往下。不想那这个我们目前有多少人员受到此规范，那这个规范跟管理的目的是什么？我跟委员报告，这管理的目的，我现在问他出国的目的。对，我们通常军方人员出国不要公务，要是他参加旅游，他要去排解啊心情啊，或者跟家庭，对，这都是可以的。他如果目的是这样的话，那跟团是我们的要求，为了要人员管控。假如他有个人因素，对，他因为一定要亲自去处理，那就他不用跟团是吧？我们也会同样让他。对，前面一张，对不起，在前面一张。因为我们这边是写说申请出国观光的人员，所以我现在当然讨论的是出国观光嘛，好、哦，就他有观光需求的，我现在是指的是这个嘛。我们是在出国观光项目上面要求随团活动嘛。他个人他假设他有什么什么，他要去就医等等，那是另外一回事。我们这边讲是出国观光嘛，好、哦，再下一张。那我们用随团，必须要随团来管。要求他这个出国观光的人，我们的管理的目的是什么？这是一个管理嘛，对不对？这是我们用规范法规来要求的管理，那目的是什么？我还是想跟部长确认一下。我们好的一面来讲，他有什么问题，我们可以了解了去帮他协助他，就这就目的啊。不然我们现在看到下一张哈，现在看起来哦，在2023年11月，你们有一份这个。记录里面是有讲到说，我们维持现状哦，就是要随团管理。第一个是防止人员泄密，第二个觉得跟团比较安全，第三个紧急状况容易掌握。大概这三个目的，这是你们写给我们的了哈、嗯。但我想确认一件事情是说，以我们现在管理的方法，你说要防止泄密哦，比方说我就很好奇说，其实他假设在出国观光之前，我们会跟他的旅行社产生联系说，哎，你的团员，这个团员他是一个军人，所以他的管制，这个是要符合规范的管制。我们会跟他的旅行社，跟他的导游做这样的联系吗？会有这样子吗？不会，不会嘛，对不对 ？OK， 对，其实不会。好，那所以在出国前，我们不会跟他联系。第二个，那在出国的时候，如果这个我们的这个军人，他说啊，今天我很不舒服，我要在旅馆里面休息，我可能会离团一段时间，这个我们其实也没有什么方法可以去掌握嘛，对不对？没错，他也不用去回报嘛。好，这是在出国的时候。那再来事后的时候，他需要再回报吗？这怎么讲？就是要事后回报啊。他说我在这个迪士尼的行程的时候，我脱队了8个小时，因为我可能种种种原因，我在旅馆，我没有跟着团一起去迪士尼，也没有事后回报嘛，对不对？没有。那这时候就让我们觉得好奇了，我们现在强制要求人家一定要随团，可是我事前也没有做任何跟这个团的联系，中间也没有任何去保持管理的机制，事后他也不用回报。那部长，你怎么会觉得他只要随团就可以防止泄密？不是我们的这个方法，你最起码随团的话，你有任何的遇到困难，或者这个团队，或者透过这个团队跟我们外部人员呐、有所联络。像他个人，我们同意他啊，你是你随意啊，这个随便你行动好了。他的问题我完全不知道，所以这个出于一个善意哦，不是想要管控他。从刚刚我也讲，出去了谁管得到？但是最起码是团队，他可能有帮忙。部长，我完全同意，是应该管，因为我们真的现在也担心安全等泄密的事情。我完全同意这件事情。我们现在讨论的事情是怎么样做能够有效，无效的管理该被调整。
我们目的要达到目的的，该更有效的达到目的。我今天想跟部长讨论的是这件事情。对，好。确实，现在有很多我们的国军士兵，他们要出国，包括我刚才前面，我们带有十八万人被管制哈，十八万人，这些被管制的这些人，他要出国的时候，他真的有一些，我希望能够跟家，我希望家庭旅游，我希望我跟我的女朋友一起出去。对不起，现在没有办法，他一定要跟团，所以这其实是有一些抱怨哦。这其实是有一些抱怨，但我现在怕的是说，我们现在又强制要求他跟团，所以大家要去符合这个形式上面的要求。可是实质上面，我们管理的目的，防止他泄密，或者我说我是担心他的安全，又在跟团这件事情里面又达不到真正达到这个目的，大家就会对于这个管理的手段会有很多存疑，会有很多疑问啊。你这是不是一个有效的管理，去达到你原本的目的？部长，现在大家的问题是这个。我请人事部啊，因为他们有作业规定啊，到作业哎，我请他做简单做说明。喂，好，我是人事室次长。那首先跟委员说明，就是说整个出国这个规定完全基于安全的考量。那委员刚刚有提到说哪一方面的安全？说泄密的安全，泄密的安全还是人身安全？泄密的安全，你指的是泄密的安全？因为每个人在不同职务的历练，多多少少都会碰到跟机密有关的事情，是我们没有办法妨碍说他到第三地之后会不会转到其他我们敌对的国家去，这个我们没办法知道。是，所以说自由行他这个是完全有可能做到的。那我们跟团至少他不会发生这样的一个事情，但是跟团他也可能脱团啊，甚至我们也听过很多很形式主义的方式，他看起来表面上是跟团，其实没跟团啊。那其实基本上他有，我现在意思是说我们达成这个目的，刚刚国防部说的目的我同意，是我们怎么样精准的有效达成这个目的而不造成多余的困扰。现在的问题是这个跟委员说，但我现在很多人就有疑问，我们这个只是纯粹形式上要求随团的形式，真的能够达到你讲的这个目的吗？我们事前也没有跟这个旅行团联系，也没跟导游联系，这个他出国的时候我们也没有相对应的管理机制，事后也没有回报机制，大家疑问的是这件事情。不，我委员报我了解啊，他们认为哎，你有规定，既然你又掌握不住，何必这样规定。但我要跟委员报，我要监控的，而且于法有据的哦，我这规定是于法有据的，加上说违背这个规定以后，我要哎不要讲要办人，要追究的话，这有法的依据哦。部长，假如哎啊，通通可以自由行，他如果逾越了，我毫无办法的。部长，我没有承担。我现在不是说我要帮大家争取自由行，不是这个意思。我想争取的是有效跟精准的管理。下面我认为可以参考一些其他单位的做法，比方说我们看到中科院基本上他是把人员分不同机密等级。你是可以自由行，但是不同机密的人员相对层级有不同相对应的处罚。中科院是这样，下一张。那国安局的状况是，国安局的状况是说，他的护照要由他们的局来做统一的管理。出国的时候，或者是出国回来，要收回让国安局统一的管理。一样，他是可以自由行，所以他会跑到其他国家去，那护照上面看得出来，用护照这个事情的事后检验来看你有没有跑到其他国家去。我现在不是说哪一个方法是最好的，但看起来别的单位的做法基本上它是分机密分级，人员的机密分，因为我们现在十八万人，人数其实很多、哦、是不是所有的人都会接触到同样类型的机密，都用同样类型的管理的方法，这件事情我认为是有讨论的空间。我觉得要不要用机密分级，或者是相对应的分层的管理，甚至不同国家有不同管理的方式。比方说像去中国，我就认为去中国恐怕我们需要管理的密度，管制的密度就要很高，我完全同意。但不同国家有不同管理的方式，而不是现在你大笔一挥，现在在那个上面有一个这样子的规定没有错，可是大家都形式主义，所以你原本政策的目的看起来也不容易精准达到，可是又造成了一些人的困扰。那这个管理的形式，我认为好像是有可以检讨的空间。部长，
觉得可以。我跟委员报告，假如要分什么机密等级或层级来鉴定他出国的同意或者这个广度的话，我们国防部现在也是这样做的。是，他每个层级啊，什么中将以上或者这少将，他有规定的。不然，所以我现在一直说跟你说，你因为你现在是要求所有的人都一定要随团嘛，那现在应该来检讨这个管理的方式是不是有效嘛？我现在不是说我现在大力争取所有人都可以自由行，不是这个意思。但是至少能够精准的、清楚的达到我们原本管理的目的，但不造成多余的困扰嘛，这就是我们实施管理最重要的原则跟概念嘛。那今天其他的单位有所谓机密分级或者是分层的管理的方式，我自己觉得国防部应该来参考，是不是来检讨我们自己相关的规定。之前在国防外交委员会里面，我也看过大家有相关的决议，要求国防部来检讨这件事情。可是经过了几年后，我目前收到的国防部的回应是，我们没有要检讨，我们维持现况。维持现况是因为那些目的，可是那些目的写出来，又让大家觉得你的机制真的能够达成这些目的吗？部长，这我知道，这边那就可以研讨嘛。就我并没有拒绝这种事。部长，可不可以三个月的时间？有一个检讨相关的这个出国的规定跟管制的方式有没有调整的空间跟方向，我可以接受逐步调整，我可以接受，可是我觉得以现在要维持现况，它的有效性我是质疑的。好，我是质疑的。是，我了解委员也讲说，就方法怎么定，不要紧，但是有效果，至少有效，你的目的能够达得到。好，我不是说放松就最好，自由行就最好，不是，但该让人家有自由的部分，我觉得该让人家有自由，不要造成多余的不便跟多余的困扰。好的。但你达成目的，好不好？好，三个月可不可以提供国防外交委员会一份报告？可以吧。这个部分检讨的报告，好不 好？谢谢。我们有记录，三个月一定缴。好，谢谢。好，谢谢洪胜安委员，请国防部三个月内提供书面报告给本委员会。好，请回。好，接下来进行询答委员陈永康委员。因为我下面咨询的比较偏重在用兵、跟训练、跟限制因素，所以我有请，副总长、执行官，连山、坐骑次长，以及通知次长。委员好。啊，大家好。今天这个报告内容里面呢，强调了许多俄乌战争的经验。那么，俄乌战争有一部分的经验今天并没有包含在内，也就是乌克兰对在黑海跟克里米亚所有俄国军舰攻击的都是无人艇，并非无人机。那么这个在下次时候可以把它融入，因为现在无人趋势发展的，我们讲叫 autonomous 自主性的，包括 UAV、USV、UUV， 所以空中、水面、水下都是无人，而不只仅限于无人机。那么刚才也有委员提到了，说这个无人机的配比啊，是不是每一架飞机有更多的操作手？我向各位做一个报告，这个不等于有人飞机的座舱比。所以比方讲，我们有一架新的战斗机，我们希望能够1:2、1:1.8或者1:1.5。但是在俄乌战争中，你所看到的小部队的那种在地面战的消耗型无人机，它可能一个小单位编配10架无人机，2到3个合作操作手，因为什么？它把目标打掉，它就自毁了。是消耗型的无人机，它不是比照有人飞行员的座舱比，所以操作手跟飞机并非1:1.1，甚至可能是3:1、4:1。所以这个观念要导正过来。那么今天我们就用这个程度来向各位，你现在看到的啊，就是说我们现在5款商规的无人机啊，也提到了自然因素。那最主要就是商规无人机，它所有的通讯、它的频段全部是由 NCC 来管制的，因此国防部要求 NCC 提供更宽裕的军用频调，不然你是不够用的。现在我们讲在陈平时期，你用商规的，你用通信频段的，不管你是用
中华电信的或永传的，我们看到我们这个得标的厂商是跟中华电信签约，那中华电信对于你通信距离的范围啊，在物体特性里面就是飞机的高度加上天线的高度再乘上4.12等于你侦测的距离，这是一个变数，它不是一个常数，所以你又要传回及时完整的图像，这图像啊又涉及到了解析度问题了，这个跟所谓 4K 啊800万画素是另外一回事，因为你通信频道的传输速度跟频宽，比方讲你是解析度是10公分，解析度30公分1公尺完全不同，所以这种传输的速度也不一样，如果我们在验证的时候都是用单一的飞机来验证没有问题，如果你同时要用4架5架来验证，你就发现你频率不够用了，所以这些问题啊就是要跟 NCC 啊去强调，你要拨给我军中更大的 tolerance 的频宽，这个是专业谈论述的。如果现在陈平讲就是说我每一个机就是代表一个门号，那你就要付钱呢、啊、那我们更看到俄乌战争中间呢、啊、讲到无人机被干扰了，我们现在也说无人机啊具有反干扰的能力，有跳频，但是这个跳频啊跟我们国军用的 Link-16 啊那完全不是相同的比例，所以 Link-16 是不怕干扰的，但一般国内无人机的跳频啊那个数字啊很容易被盖过去就被干扰到了。另外还有一个就是在陈平时期，因为你本身有你 GPS 的坐标，如果你暂时被盖台，你自己的位置就掌握不住了，你跟你共同图像的同步比较做不出来，再不能结合你的雷达站，所以你在海上看到的目标它实际的方位距离跟送回来的影像的位置是有落差的，这个部分我们提供建议，就是说要强调商规军用无人机在陈平时期跟作战时期它的运用限制因素， NCC 要放宽我的频道需求，你手头要掌握更多的频宽，而不是说我一架飞机一个门号，我有3000架飞机3000个门号，这是承受不起的。那后面我们看一下这个俄乌战争的期间呢、啊、当然是用这个 SpaceX 啊，他要支付每个终端呢、啊、2500块美元的月费，那么英国供应商提供收购的终端机啊是1300个 Starlinks， 但是呢乌克兰的军队医院企业所有的通讯用了42000个末端，所以他一个月啊他说要他提供800万美元。那今天呢我们的 NCC 可能跟英国的 OneWeb 签了约，但是签约里面含包含多少个终端跟用户点我们不知道，就算他的钱只是 Starlink 的一半，你是按月，尤其你是机动台定点的台便宜，机动台是10倍，所以这些东西啊在使用端大家要先掌握到，就是看起来它是消耗型，可以减少了国军呢、啊、人员的耗损，我讲的是特别是这种近岸近距离的消耗型的，但是呢费用不是载具的费用高，而是使用费用，用这种未来如果你要用低轨卫星链路，或者是用我们商用国内的不管是中华啦远传啦各种要透过天线微波转带的，如果这些天线跑掉了失效了，那你的作业距离就会很快的缩短，所以这个是我们要注意的。那么这个部分呢一定要请国防部跟 NCC 去讲，国军需要的频宽要扩大，要有预量的 tolerance， 你不能把陈平时期想象的正常变成暂时的有效运用，它确实可以减少人员的损失，但是在使用成本上载具无人机它的成本不高，但是因为你要挂频道要分享你这个频宽，你要买那么多的门号，这个钱要预应，就是说要编列进去。那这个就是自动化跟人文啊，未来所谓的这个回路设计啊，那刚才讲有提到就是说要把 AI 导入，那这种 AI 导入通常是在大型
连战的无人机上它有决策，但是这里面就产生了一个作战准则跟这个 ROE 了，就是说哪些东西是指挥官授权，哪些东西要回馈，要变更目标，要人，我们讲 man in the loop on the loop， 小型无人机消耗型对单一目标看到确认就创它击毁了 man out of loop， 这些东西啊在准则教范要厘定清楚。另外一个就是刚才有委员在问这个你的训练中心啊如何啊，我们做一个建言，就是说假设你营级部队能够编配有两种到三种不同的无人机，我们建议做一个实验编装啊，用一个排级单位在直属这个营底下它有三种飞机啊，那我们训练的结果这个是可以协助减少很多的不合，不要每个人都去试，用实验编装的方式六个月一年之内得出的结果修正准则教范，再加上你装备的编配比，最后就是说如果一个比方讲一个单独的操作单位有三种无人机有十五架，我合格的操作手有多少，那真正的这种连战型的大型无人机要结合国军的完整的直管，它甚至是一架飞机起飞有三个人四个人坐在操作室里面，还要结合我们现有的完整的直管系统，这个跟这个不能一概而论。那这个是鱼叉啊，跟美国的先进的这个海麻雀飞弹，它在末端呢就是有一种 man in the loop 的概念啊，不是全自动。那现在最主要是飞行的控制能力、载台的功能、图像传递的效能，这个我想我提醒我们连三呢，在协调过程，尤其是配合厂商提供的时候，论述啊要讲得清楚。是。军用无人机的研制啊，中科院我们是支持的。中型民用无人机的、远距离的勤监侦呐，这个整合就是刚刚讲的通讯频宽、抗干扰的能力，这个我们共同来努力。小型无人机如果只是空拍，不是即侦即打的话比较单纯，但是即侦即打的就涉及到了你的精准度会不会误判、授权的原因。所以商用的小型无人机，我建议在法规上对即侦即打的定义要强调清楚，因为如果误判、错判，俄罗斯、乌克兰打城镇之间呢，30公里都是在丘陵、在树林去打俄国的，但是如果今天是城镇战，你对目标的判断非常严苛，所以这个在系统里面有些权责上就必须 man in the loop， 而不是完全授权。那么最后的建议啊，就是我们对于美国提供的这个大型的这个 MQ-9B 啊，因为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当然要整合到我们国军的整体运用里面，关键在于它的料配件是完全要送过美国去修啊，也不做计转。因此未来大型无人机我们还是建议中科院呢要扮演一个更大的角色，这个一定要自己建立。那么这四架飞机会带给我们一些新的运用观念，也可以用立项工程思考的原因啊方法来把我们现有中科院已经有的这个中型无人机做性能提升。那么我们也感谢美方长期的支持啊，但是最后啊，我这边强调的，我们真正无人系统的关键还是在于中科院，民间的厂商能提供部分的协作，减少我们的研发时间，我们是肯定。但是在使用单位，最后就是跟 NCC 特别要求给我足够的频宽，而不是用平常就说买个手机门号的方式，没有关系，我可以充分使用。暂时这个依靠度如果不是50%甚至30%的可靠，那你的使用几率就降低了。以上啊建议啊提供我们作战单位啊运用单位啊一个参考。是，谢委员精辟的指导，我这边用一分钟来说回应一下。委员特别提到这个乌克兰运用无人艇的一个很成功的案例，这个部分我们已经收集很多资料，也在做战史的研究，那未来会融入到相关的这个战术研习里面。第二个部分有讲到这个无人机的训练，事实上我们的无人机训练是用一个类别的概念来分类，依照军种的训练需求，现在空军已经有一个班队，那陆军他要成立一个训练中心，这个训练中心不是要纯粹训练这些，他最主要是要获得证照。那其他的人员的训练，刚刚部长也特别提到，要结合到
接装的一个过程，还有厂家的训练，这个操作是有整体在做规划的。那有关于OneWeb 的频率管理，事实上我们跟这个数位部都已经谈好了，国科会谈好了，我们获得的数量都已经按照期程在做。那至于它的这个费用的部分也在里面。那无人机刚才特别提到，我们的跟 NCC 事实上它有一个导控的频率，还有一个下传的频率，这个分频的部分我们一直在跟它争取，这个部分由的联六持续在跟NCC 在协调当中。那刚才特别您强调了一个武装冲突法，有关于这个所谓的攻击型无人机，我们也把美方要求的严禁这个附带损失，管控这个损失，把人的因素放在里面，这个我们持续在跟美方在做协调。好，谢谢陈永康委员。那联六如果跟 NCC 沟通有问题的话，我们可能要给你一个期限哦，我觉得委员会可以当你们的后盾，因为传输跟控制那个频宽哈，平时跟暂时确实不一样，你不先备好，你平常就会很难用。是，如果你在沟通上遇到官僚体系比较太困难的时候，我们委员会应该可以帮你们协助做一些，不管是决议等等，好不好？好，你们有需求请提到委员会。是，谢谢中央委员。整体的战场环境的频谱管理，这个谢谢。好，各位请回。我补宣告一下，因为刚刚宣告是陈冠廷委员询答后要处理临时提案，那因为他们发言顺序有对调哈，我们修正为马文君委员询答结束后，我们处理这个临时提案，临时提案处理完休息5分钟。好，接下来进行询答的委员陈冠廷委员。你好，请部长。部长请。谢谢。陈委员好。部长好。部长，我们行政院好在嘉义民雄规划了一个民雄航太园区，那这个民雄航太园区主要是要来发展航太、军工还有无人机产业，刚好跟今天的主题是一样的。那这个园区主要是164线道来分东西两侧，那东边的部分是中科院的航太暨无人机院区，那西边是民雄航太暨无人机产业园区。那东边的中科院的院区是去年12月就动工，那目前进展应该是蛮顺利，2025年会竣工。我想请教一下，这个有没有可能提早完工的可能性？按照进度。各位好。目前啊，就依照进度工进来做。OK， 好，大概会在明年会完，就114年会结束，也蛮快了嘛。是，因为完工的时候就开始会有量产了。我们亚创是做研发的，那在民雄这边是做量产的部分。民雄这个我那个地方是属于中型的无人机的一个量产的地方。OK， 谢谢。但是我们想要请教的是西边的民雄航太无人机产业园区。其实这个我们在总咨询的时候也问过院长，我想请问部长有没有接到新的指示，就是说这个地方会由谁来负责开发？没有，我们在这行政院他那边会做一个决定啊，但我们目前没有两边的都配合在不管工具啊各方面。谢谢部长，因为我有听到我们县府的这些同仁有提到说，如果再由其他的单位啊，比方说不是中科院，比方说不是以国防部的单位来去处理的话，他怕时程可能会被延迟啊。所以我想请教，像中科院在龙潭也有类似的园区，龙源园区，他们也有厂商进驻，那同时也可以参与中科院的相关工作，来达到居民的合作。我想请教这个部分有没有可能西侧园区可以比照这样子的潜力来去办理，这种可能性是怎么样的？是各位报告，我们目前的目前的规划。西侧就是厂商进驻来办公，比照的方式就是收租这个方式来走，它的规模会比现在我的龙源园区的规模还会大很多，而且它公用会比现在大很多。是的，谢谢。那现在目前正在行政院审议当中。是的 ，OK。所有的开发计划书，所以东边是由中科院的，那西边的民雄航太的园区。也可以像这样居民通用成为居民通用的院区，目前就这样规划，就是一个产业园区，由这个厂商来进驻。那这个是会这个部门是由谁来去统筹的？目前当然是由中科院来做整个整体规划，所以东边跟西边未来都是由中科院来去做统筹，包含招商，包含这些吗？是，
那个东侧当然是由中科院。对对，我想问的是西侧的部分。跟你说明的，西侧这个地方啊、哦，就未来我们会跟嘉义县政府来做一个整体的合作。OK，是，因为我们现在听到，因为有的说是由经济部，有的说还是国发会，还没有确认，所以我想知道说，各位报告一下，现在目前的啊，是经济有这个意见，是到底主责单位是哪部分？对对对，我们建议是由经济部，现在由行政院还在规划当中，是国防部的建议了，是。那如果是我们看行政院怎么指导了。OK， 那所以西边你们还是要做，可是是由经济部来去统筹，那到时候再看行政院怎么指导。OK， 是我们是行政单位。但是我说假设叫你们咨询，你们都应该没有问题嘛？就是这个加配合政策来做了。OK， 是好，谢谢部长。部长，我们在今天夜报有看到无人机的这个执行的状况，那主要有中科院委置国内商购，还有对外军购。那我们想讨论一下国内商购的部分。那商规军用，这个是跨部会合作。那研究无人机开发五型，共35架原型机，那测试合格，也未来会量产。我想知道说，这类的商规军用案，跨部会协助国内厂商研发，透过经济部遴选厂商，国科会投入资金，这中间，国防部的角色是什么？是提出需求，还是有提出相关的协助？我跟委员报有提出需求，但我们的本身的能力有多大，我们也有提出来。像因为它是有整个团队嘛，不光是完全采购的话，透过其他团啊、其他部会的话，不管在获得方面，或者讲说规格方面啊，都可以变成一个大家都公认可以用的。我们朝这一方面去努力吧。另外一个管道中科院委置，那这个部分是军规军用。其实我讲这么多，主要是希望说我们未来的嘉义中科院无人机的院区，我们是希望中科院能够加强力道，跟我们民间的厂商的能量来一起为国防的产业来去努力。但是我这边在提，在2017年的时候，在国安会的时候去乔治城大学，那他们跟史丹佛大学有一个合作，那叫做MD5 Bootcamp 啊，主要就是用5日的密集课程。那这个课程主要是什么？把居民的平台给创建起来。所以他们由国防部提供大概是五天的密集课程，那对象是创业家、科技人、实验家，甚至还有教师，还有矽谷的投资专家，然后到美国的太平洋舰队跟人员交流，把美国遇到的国家安全的问题展现出来，当场就是这5天让他们有一个基本的概念之后，那未来在这个有可能遇到的问题的时候，他们提出这个需求，让他们类似在骇客松的这种状况之下来去 tackle 这个问题。我想请教哈，在无人机的产业这个部分，有没有可能集结类似这样的状况，把我们国家所遇到的挑战跟需求，比方说我们可能不是只是做这个攻击性的，我们做其他的这种辅导的训练等等，我们是需要有各个不同的厂商，还有你要怎么样量产，怎么样才会有经济规模，所以他需要的已经不是只有一个技能，就是国防的技能，他可能还是需要说你要大量的商用的话，你可能需要企业家知道怎么样这个企业的模型能够成功。不知道这个部分部长有没有想过，或者是说讨论过类似这样的做法？没有，我就刚刚委员讲的啊，一个团队啊，他能够弥补我们国防部所需要的，而中科院又不能够完全达到的，而且中科院他已经有方法要得到，但是透过说不同管道的话，获得会更加快速的。就是现在就是所谓这个国家无人机队啊，这个组合，当初成因也就在这个地方，我们一个目标出来了，国防部所属单位能做的尽量由他来做，但是他要透过一些其他的部会协助，能够让这个成品购得或者获得更快的话，我们就自然会形成这个所谓的国家机队这个问题嘛。啊，多朝这一方面。他刚委员讲，哎呀，他国防部可以召集很多人做一个好那么需求，我们事实上就讲说这一方面目前要的这个无人机，除了商规以外，我们国防部所要求的也就未来需要的，只是没有讲那么清楚用在哪一方面，但多朝这一方面，无人机运用侦打或者侦打一体也在朝这一方面的，只是没有讲那么明白，这是这受于这个环境的缘故嘛，希望能够委员能够了解这一段。谢谢部长。那不然部长，我们接下来最后要讨论是关于无人机的技术培养的部分，就是包含义务役。那国防部今年采购，我们刚刚也提到嘛，5款军规军用商规的无人机，到时候会有3000多架的无人机服役到国军。
那我们也看到一些今日的这个业报也有提及到哈，需要这个飞手的需求增加。我想了解未来这些飞手主要是由自愿役来担任，还是义务役有没有机会来操作？所以刚刚委员就问的问题啊，刚刚前面陈委员他也特别提到，这飞行操作手的训练呢、啊，要看机种的。我刚刚我只就举一个比例，将我们人员跟装备获得的同时都要做训练，但有一些不同层级的无人机的操作，不见得要很高技能。部长，在外有很多年轻人他不都会。我讲这个的部分不是针对国防而已，我是针对国防，当他们服完役之后，未来的所获得的军中这些能力，他可以来到的应用。所以我是希望说鼓励哈，就是说，我们来看一下哈不同的这个证照。那因为其实我们知道说现在的无人机的使用，特别是在我们民雄航太园区，我们不是只是把它专注在军用而已，我是希望说未来的志愿役跟义务役等他们服役结束之后，他们所得到的证照可以马上来去经济所使用，产业上来使用。所以现在我看主要我们是用专业基本级的操作认证，但是我是希望说有机会的话，我们希望在军中的生活能够做好准备，未来可以在专业高级的操作证上面，它等于是说我们不是只是针对国防目前现在遇到状况，还有未来等到他们，这就可能跟退服相关的议题比较有直接的关系了，让他们获得这些技能之后，等到他们离开服役单位的时候，他们不一定要在退服会所辖下的企业里面工作，因为他们已经有这些专业技能，不管是农用，不管是其他的这些产业的用、消防用等等，马上就可以捐转民。那这些技能当他们在作为民间使用的时候，等到未来如果有遇到可能的冲突的时候，他们不会因为生疏而不能够把这些专业送上用场。所以这部分希望部长或者其他相关的单位能够稍微做入考量啊。当然我们知道说我们当然是要面对现在的威胁，但是所以现在的威胁还有之后的这些训练，是不是可以请部长能够稍微考虑一下类似这样的看法？我跟委员报告，我可以考虑，但是他现在未来的效果如何我不敢保证哦。我们发证照给他，证照一上到其他部也能用，那就要看人家来认定了啊。这对我们没有要求这个意见嘛，没有要让他们全线哈、让你们这个全面的这样照顾他，没有没有，只是做好未来的准备。好，好，谢谢，谢谢部长，谢谢，好，谢谢，谢谢陈冠廷委员，部长各位请回。好，接下来进行询答委员是马文君委员。谢谢主席，麻烦请部长。来，部长请。委员好。部长好。部长刚刚要上台之前又看到一则新闻的讯息，就是在我们陆军航特部的有一位一名士官在昨天晚上7点多的时候在倒在营区的兵舍前方，目前还在 ICU 病房。那可以知道他是什么原因吗？目前有掌握吗？请陆军跟您说。向委员报告，这个案件在昨天晚上发生之后，那目前人的确是在经过了一个抢救，目前人在加护病房。那在昨天也同步的联系了宪兵队，还有这个警方，共同去查封现场跟查扣相搜整相关的证迹。那目前我们尚没有办法就确切的原因向委员做说明。好，目前因为又增加了一位，其实在我们今天的询答的资料里面我本来一开始也是希望关切这个事情，就是在3月份都还没有过完，可是在短短的这样一个月以内，我们其实有9位国军的军事官兵，其实是不管是自残也好，发生意外也好，这样子的一个事件，其实都让大家非常的不舍跟惊讶。可是我们比较在乎的，它到底是什么因素造成的？其实刚刚也有提到，它可能会走上这样的一条路，可有很多的因素，不管是如果是个人、家庭或者感情因素，我们可能很难去掌握。
可是有很大的因素，也许是在军中发生的，因为这个可能是这个也不是个案或者个别能够很简单的去解决的问题，因为它是整个结构的问题。就我们从去年到今年，我从过去到现在，其实在外交国防委员会也很长的一段时间，可是在这么短的时间，我们接到的陈情案件非常高的比例就是它的业务量过重，不管是来自于很多的家长，其实都非常的担心他们的孩子可能会想不开。当然对他们来，很多很多人还是希望他们可以好好的去撑过这一段时间。所以我们今天特别要来讲这个问题的一个目的，是因为现在少子化就是一个很大的问题，这个不只是我们国军，包括国安都有造成很大的影响。那在这样的一个部分，而且我想不会改变了，它只会越来越恶化而已。今年是十二生肖里面的龙年，照理说龙年生龙子的一个观念应该少子化的现象会改善，可是没有。看二月份的一个人口出生率反而比去年还少，所以我们应该要从其他的部分来加强。那为什么会提到这个部分？因为像刚刚提到的，不管是他的勤务、业务还有训练，这个都会让他们没有办法好好的去舒展他们的身心，或者要面临非常大的压力。这个部分是我们可以调整的。可是我们刚刚看到很多委员在关心这个事情的时候，大家的面向好像也不太一样。宪兵参谋长也提到，就是我们211营在目前的边线比是60几%，那发生不幸的事件以后，希望把它提升到72%，就是会从其他的单位调26名的人员来补足、来补充啊。那有强调他们是自愿的，可是我想要请问一下，如果你从各单位去调这些人来，那各单位是不是又缺了？它的边线比又更低。我们需要的并不是挖东墙补西墙，就是你不要让它变成是均贫的概念。就像我们，而且所以，我接下来要提的就是我们不要再增加这么多的业务了，因为你像这主客观的因素没有办法改变的情况之下，像我们一直不断持续，我们的人力一直在减少，我们的募兵的成效也没有办法达到，尤其是比较艰苦的一些部队单位根本募不到人。那你的人力越少，他的勤务业务量又越多，那他就越艰苦，那就更没有人要去，所以在那里的人都非常的辛苦，大家都纷纷想要转走，要调走。可是我们却不断的一直要增加新成立的一个单位，比如说像过去我们新训的后备旅，我们运动科学推展中心、心理辅导卫教中心、无人机操作手训练中心，我们还要持续不断的增加这些训练中心。你只要增加一个中心，它就必须要增加人，包括主任、副主任，包括其他的像财务各方面的人都必须要部署进去，你又把人稀释掉了，这对我们来说只是雪上加霜。所以像这个部分，刚刚有很多今天要提到的部分，这个部分我们是不是请部长就这个部分是不是可以一个全班的考量？因为部长您是从基层一步一步上来，对于现在整体的发展，而且甚至包括国安现在所有的条件面向，你是最清楚的。这个部分我们适不适合还要设这么多新的单位？你已经没有人了，你让一个人做三个人的工作或四个人的工作，你只要一调走就更业务量更大。一直成立这些东西，比如说像刚刚提到的无人机训练手的这个部分、操作手的这个部分，我们那么多的无人机，你现在拿枪的人都不够了，你每一个人还要去训练无人机。我们不是说不要，无人机非常重要，因为这个在之前我们甚至也提出来了。可是国防部不需要做退伍会的工作，我们有很多的空军，他是要特别到民间或者成立一个新的一个训练中心，他才会开飞机吗？你今天在我们的航校，你就是在航校、在陆军、在空军官校里面，你就开课就好了，你就让很多他们有能量，然后去把它好好的学，
它必须是专才，不是每个人都要会。所以我们希望我们的政策要做了以后，不要再去影响其他的。这个部分部长有什么看法？我跟委员报，委员刚刚一语道破啊，就是说希望每一样工作都有人做得很好，就班队也不同的啊，不断的开。但少子化说不光我们国内有这种状况，我们现在少子化原因在哪？十多年前就已经开始人口减少了。所以我们这都考量嘛，我也经常跟同仁强调讲说，我们不要针对这个问题弥补了以后挖东墙补西墙，这很忌讳的。所以我们一定秉照刚委员所讲的，我想讲是简单扼要，能够便于操作，这第一个。第二个问题发生以后啊，我们能够做到一个地步，就是说不要怪罪在基层干部啊，他们执行力的问题，没有他执行不好，但是因为你责任不断的赋予他的能力就那么多，经验又不够，当然会出这些问题。所以我们从全方啊全面的我们来做一个改进啊。但我的经验就是说，讲多了不如务实去做。我们是已经在这样做了，让基层的干部啊把这个任务搞得很清楚，而且很简单，可以啊不断的推动。我们就朝这一方面去努力吧。就这个部分，我相信部长也知道他的问题点。我们希望不要再一直增设很多很多，你必须要把人力抽掉的这样子的一个单位。刚刚我念的那些，到头来他们到底执行了什么？我想这个都是可以去检视的。那我们今天谈到无人机，当然我们也用一点时间来看看，就说近年当然战场上啊，不管是俄乌也好，以哈也好，其实这个都可以看到无人机不管在创新还有它的不对称作战的这个部分，其实发挥非常大的功效。那也是大家争相想要做的。可是现在我们想要提到的是，我们到底如果在真实的战场响定上面，我们到底需要什么样的无人机？从现在看起来到目前为止，我们显然都是侦察型的比较多。可是我们只是要侦察型的，对我们的整体的战场上面真的是需要的吗？是只是要这样吗？这当然我们都希望能够更进一步嘛啊。他刚刚为这个表上打了很多问号啊，事实上各层级有一些结果，我建议讲说是我们请专人到委员那边逐项做说明。有很多事情在这个地方公开不好讲，而且也没多时间，可能越描大家就变误会越深。但国军在这一方面目前无人机的这个执行啊，绝对不仅只限于征收能力够就够了。刚我有很多指导嘛，对于他的连战级的或者战术型或战斗型都不一样，连同操作人数都没有一概而论。所以黄论就讲他这个层级的划分，他的功能我们会全方位啊来做一个检讨。好，部长，因为其实就整个无人机我们的运用，或者我们未来的整体国家队的推动，其实就我们的业务报告里面，其实我是有一点意见。不过因为今天时间的关系啊，我们可能以后找机会再来做探讨。可是我们想要利用一点点时间在这里，还是要提出来，因为我们刚刚提到，就是看到很多的战场它的实际运用无人机的状况，所以大家都希望把这个的能量可以提升。可是我们希望我们的无人机，其实我们是希望达到极战力，所以会突然编很多的经费。我们不管是采购也好或者像军购也好，其实都是希望可以很快速的去填补。事实上中科院已经有很长的时间，而且花超过至少百亿以上的预算，其实在研发这个无人机，所以它的成效到时候可能要一并的来探讨。可是我们还是要在这里提两个大原则。第一个就是形成极战力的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就是技转。因为在俄乌战争，不好意思主席，俄乌战争里面或者以哈战争，其实它形成它最重要的像油弹弹药，其实它的模组它可以迅速的转换，不管它是要攻击装甲车、攻击人或者其他的，它可以很迅速的做这样子的调整。所以我们的载体应该是
中科院其实已经有一些能量，因为你已经花掉太多钱了，你结合民间的部分，我们要怎么样计转？因为国外显然是非常成熟，首先我们如果要形成集战力，第一个就是计转，把这样已经成熟的一些产品我们怎么样技术转移，然后给我们的国家队，不然国家队到现在几乎都是系统商，也没有生产线，所以不要讲得非常的冠冕堂皇，说我们做得多好，而且还可以避开红色供应链，很难，至少到目前为止。所以这个部分哈，我们应该要怎么样啊，去做一个计转，或者怎么样？尤其是弹药的部分，应该要在国内有生产的能力。台湾没有，不可能不会做不到，因为未来必须要量很大，而且不可能从外部提供。弹药的部分，我们必须要自己去做，可以自己去量产。就这两个部分，再请部长还有相关的单位可以去做一个全面的考量。那下次有机会再探讨。那就刚刚的部分哈，无人机的反制系统，我们请空军还有陆军，就是相关的单位提供更详细的资料，好不好？因为花了40几亿拿一张不到一面的那个预算。过来是非常离谱的。好，谢谢马文德委员，部长各位请回。好，我们接下来先处理临时提案哈，请议事人员宣读原来提案。临时提案，至因日前陆军官渡指挥部虎啸部队便帽上使用浅绿色国旗引发舆论喧哗，国防部第一时间以第四度概念设计为由驳斥，对比便帽对灰老虎标志却仍采用高视度斑斓色彩，国防部之辩驳明显不公而自破，敬请国防部针对国军之服装与配饰应予以彻查，除战斗装备考量，需特别制作低视度外，应重视国旗元素之样式及色彩，除恪遵中华民国宪法第六条外，亦不得违反中华民国国徽国旗法第二条第二至第四条之规定。提案人委员徐巧芯、黄仁、陈永康、马文君、罗志强等宣读完毕。好，那个先请行政部门就修正意见提出，然后大家看提案委员有没有意见。来，各位委员好，国防部这边做以下的几点建议，是有关文字的部分，在第三行这个修改为国防部说明意味真周延。那第四行的部分修正为建请国防部要求所属对于服装与配饰应予审查。好，建议。这是那个陆昌师提出来的修正意见，提案委员有没有意见？主席可以容许我稍微做一个简单的说明吗？那就是呢，因为这个礼拜哦，很多的包含是退伍的军人哦，都向我们来反映说，这个陆军第六军团的官渡指挥部所出品的鸭舌帽，那要先核先续名，它是一个便帽哦，休闲帽，并不是战斗装备。那大家就觉得呢，为什么我们要在休闲帽上面使用低视度的国旗？那但它前面的老虎头的部分是黄色的，所以这个帽子也没有所谓低视度这样子的一个功能。那所以呢，我们就希望说大家针对休闲的部分呢，还是要恪守中华民国宪法第六条以及中华民国的国徽国旗法第二至四条。那但针对这个战斗服装的部分，那我们当然是配合国军的需要来办理，所以提到这样子一个临时提案。那对于国防部希望的修正文字，我没有意见，谢谢。好，谢谢委员。好，修正意见没有意见的话，那我们各位还没有其他补充意见，没有的话我们照案通过，休息5分钟。
好，我们休息时间结束，我们现在恢复开会。第一位质询，进行询答委员是林哲福委员。谢谢主席，是不是请邱部长来？邱国正邱部长。李委员好，部长你好，我请教哈，因为根据媒体的报道，南韩为了国防的需求，另外成立啊无人机作战司令部，直属就是南韩国防部，由陆海空军呢、以及海军陆战队构成哈、那为南韩首支协同作战的部队，啊，本席认同啊备战而不起战，哦，那本席支持发展运用无人机防御作战呢、请问部长？你，这个关于这个作战编制是否会因为未来扩大应用无人机而成立的这个无人机的指挥部会不会啊？我跟委员报，我们当然没有就打算第二再做一个什么编制，但这个任务一定要有单位执行，所以我们从任务方面来考量，既有的编制，他要执行这个任务的是哪几个单位，这样再做一个考虑比较会周延一点。这样哈、哦，是那个部长。因为哈、媒体报道未来可能面临没有足够飞官呐、来驾驶 F-16 战机的情况若要是没有改善，那为了避免拦截防卫任务造成飞官过劳啊，哦，那我请问部长，除了应用这个防空飞弹这个对应拦截外，那藤林无人机是否有能力来因应拦截敌机的任务？腾云将来也是一个选项，但不能够取代啊！就跟我们那个做个兵器推演一样，你兵推了半天，但不能代表兵推完就代表作战完了，那不能。所以，同样无人机的运用是一个多功能一个选项之一，可以取代某一部分的一个弥补它不足，但不能够完全取代它的任务，这是不可啊，这是不可改变的。无人机跟电子战哈、两者互相的影响，台湾纵深不足啦。哦，一旦开战，如何突破电子干扰，如何避免无人机地面控制站被锁定攻击，相关的这些防御措施，请部长你要好好的规划哦。那规划好以后这个再做一个简要的说明，那个部长。好，我了解。因为我们说的全体整体防卫的问题，从征收怎么样来防止征收被破坏啊，到最后战力发挥怎么样能够防止它阻断我们战力发挥，这一个全面的，我可以派人跟委员做一个很详尽的一个说明。部长，我国这个阿帕奇攻击直升机啊，俗称就是坦克的杀手，如今呢、这个俄乌战争无人机运用也重创许多坦克，请问部长，阿帕奇攻击直升机的防御任务未来是否会被无人机所取代呢？会不会？不，我刚刚有跟委员报告，很多对于取代不可能完全取代，它会弥补它的不足。所以，但你要讲完全取代，我觉得这有一定的一个要商榷的余地了。我不能做一个承诺了。那另外哈、我们向美国采购的埃布兰坦克哦，2024年首批将接装38辆。那请问邱部长？埃布兰坦克有能力单独应对无人机的威胁吗？任何一样，那个因为我本身装甲兵哥很清楚啊，防空是任何部队都要做的，但是战时防空的话，它比一般的这个野战防空稍微要好一点，就是它可以自己来掌控它要发扬的火力啊等等，但是毕竟它的一个防空方面的作为再怎么强，它也是一个消极性的。那所以战车啊，它还有它的弱。那未来它像这些战车有没有相关防御的这些防治的措施？我原来是针对防空方面吗？对。它有雷达吗？没有吗？报委，我们在战车方面，我们的相对的防空，我们还是要靠整个情资的掌握，还有结合我们的战力保存，还有地形的运用，还有队形的变换。那基本上每个武器有它的强项，也有它需要克服的地方。这样哦，部长是。如果义务役男呐、具有这些无人机操作证，入营后所谓的选兵，这个义务役的役男是否可以借此参加专长的甄选？
来发挥无人机操作的专长，以除啊延续民间专业的这些职能。是我跟文报创维在改为的一年一期的时候，当中副代有讲到过，原则上他要分哪些部队，但他因为他具备某些专长，因为他也有意愿，我们可以看经过一个验测以后，他可以如愿的来做他一个专业方面综合发挥的工作。那个邱部长，我在建议，本期在建议哈，教招训练除了打靶急救训练外，也应该要增加无人机课程的训练哈。那是不是请国防部思考它的可行性？可以啊，这类课程的安排本来就是看到目前有什么状况欠缺的，把它加进来的吧。对啊，时间方面也要做考量吧。当初为什么会强化这个打靶啊这些，就不足嘛，要加强加强。哎，那边也需要加强，但这时间就那么多，你那边要增加就一定要减少，这个我们全盘来做考量。好，谢谢。好，谢谢林德福委员。部长各位请回，接下来进行询答委员罗志强委员。主席有请部长。来，邱部长请。罗委员好。部长请教哈，2022年国庆的无人机表演被发现是大陆制的，你知道当时的行政院长苏贞昌是怎么反应的吗？2022年啊，我坦白讲，那个跟其委员，我告诉您哈，他说宁可不要有这种表演，下令行政院彻查。好，是为什么有中国制的无人机哈？我想请教那个部长，你会觉得苏贞昌有点大惊小怪啊？没有，我觉得当时环境不好，我不能帮他作答，跟委报这个东西我没办法做。好，没有关系哈。那我想请教你下一个问题哈。那才不久前嘛，我们的总统当选赖清德到嘉义参观无人机国家队哈，现场展出了经纬航太无人机产品，马达是中国制的，引发关注哈。可是行政院院长陈建仁被问到我们无人机国家队哈，那个有中国制的马达，他怎么回答你知道吗？我请委员知道。是他说不用大惊小怪啊，不要就是大做文章啊。那我想请问哈部长哈，因为基本上你也在你的报告当中，无人机也是将来未来重要的战略，我们的那个武器嘛，就是包括是我们的一个装备嘛，对不对？对啊、嗯、那这种情况之下，我们无人机到底要怎么样建制的上位政策应该很清楚吧，就我们国家方向要清楚啊，不然底下你们在建制怎么建制啊，对不对？我认为吧，这已经很清楚，就是说我们能力以内的啊一定要自己来建制，能力以外的要透过很多管道，包含商用商规啊等等都可以纳入。好，那我就问题就来了，一个行政院长哈，看到大陆制的无人机在国庆表演要震怒彻查，那另外一个行政院长看到无人机国家队的马达啊，测试的马达是要大家不要大惊小怪。我想请问，到底我们上位政策是什么？在关于中国制的问题，上位政策到底是什么？没有，我只知道讲我们军方啊，就筹建任何武器装备的话，它里面料件各方不得来自大陆，这是我们严格在把关的。好，我再想请教您哈，蔡总统参观国防工业展，曾经业者保证无人机国家队推动一年多来，军用商规已经是100%无中国零件。请问我们现在无人机国家队的军用商规已经做到100%无中国零件吗？军用商规我们在严格把关了，当初有一些料件还有爆出来讲说有这有的，但都经过我们自己查证出来的。我说已经做到100%无中国制零件了吗？目前这个中科院这样知道吗？都已经没有了吗？啊，没有了。好，那我很好奇啊，既然都已经做到了，那为什么我们在未来总统的赖清德面前还要用中国马达的无人机来展示测试呢？这个是商用的，我不能够做一个解说啊，因为这些飞机不一样嘛。无人机不一样，这是我刚刚为什么一直强调的一件事情啊。刚刚部长也讲到了嘛，哈，就说一定是军用商规，你也认为要100%无中国零件嘛，对不对？好，那台您刚刚论点其实跟我们的无人机国家队队长很像了。你说台湾如果做不出来，要买进来，这是他的说法啦。
对不对？不这样，我们讲是能够自产，但我们透过管道要买的话，也要经过一个程序啊，不能对啊对啊。如果我们自己无法自制，也得要外买嘛，不是吗？对，外买，但也要它有程序。那能不能保证不会买到中国零件？这就我们要把关的地方哦，这就要密切注意的，不能说。那我想再请教下一个问题哈、哦嗯，你知道今年年初哈、哦，这个我们监察院发现哈、哦。国防部六军团指挥部龙山营区国防巨人军旅记忆第三区支援指挥部御勤营区的迈向胜利高峰，还有航空特战指挥部归仁营区的护卫等公共艺术，都是来自哪里制造进口？再请陆军来做说明，现在知道吗？报员他大陆厦门啦，因为监察院说的啦。是。那我想请教您哈，那对于这个我们连我们国军营区里面的公共艺术哈，都有中国字，我想请教部长，这个总就跟你的业务有关了哈。你觉得我们应该要像苏贞昌一样啊、哦，要严肃看待，要来彻查，还是说今天要跟陈建仁一样？不要大惊小怪呢。我跟委员报告，我们绝对严肃看待，但我不会觉得要彻查的那个，就代表我们很多基层干部，我要先强调哦，没有把责任推给他们。在经验不足方面，就我们要中层以上的干部啊，多年轻人要去做，给他指导，要给他指导。否则你看，我们要检讨很多问题发生，我们不能一味的推给基层干部，他毕竟年轻，经验不足，所以我把这责任放到我们自己身上，要做恪尽辅导之责。这我们就绝对要严正啊来看这个问题，不会轻忽的，但绝对不会任凭去办人啊干嘛，不会这样子的。好，谢谢部长哈，我觉得还是一句话啦，到底所谓中国字哈，在我们国防部的看待里面，到底是严肃看待，还是说今天跟陈建仁不要大惊小怪啊？这叫上位指导，如果上位政策都没拿定的话，底下会无所适从。以上，好，谢谢罗志祥委员，部长各位请回。接下来进行询答的委员是钟嘉宾委员。主席、在场的委员先进、列席的政府机关长官员、会长工作伙伴、记者媒体女士先生，那有请我们邱部长，还有全民防卫动员署的白署长，以及后备指挥部参谋长薛将军。中委好，部长好，署长好，参谋长好，来请教一下部长哈，目前我们看到今天报告是无人机啊，目前我们的编制预定会采购多少无人机？我们当然一个目标是有3000多架啊，三千多架是不是这样的分配？这将来目标。目标嘛哈。对。那战斗层级的无人机目前大概编制多少架？你们有分成那个连战，还有战术，还有战斗？这个数量我要请。好，没关系，后面再给哈、哦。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那目前我们无人机如果都配置到位的话，有足够的操作手吗？需要多少飞手？这也是刚刚我们在做说明以后啊，这要一个界定，什么层级一定要操作手？有的层级战术型的，外面一般年轻他都会的。哎，加以训练以后就可以执行的，这没有一个定论。所以目前你们有统计过部队里面的飞手人数吗？我们有统计过，大概是多少人？方便透露吗？好，不是，需要量概略，请尽快说明。包委员简单跟你报告，就是刚刚有提到了分三大部分，这里面它不是以操作手为主，它是一个每一个系统它有分内部跟外部。那简单讲，因为我看到你们报告说你们要操作手的训练规划，你们预计明年培训在训练中心打算要训练多少人？我目前为止来讲是可以满足，现在就是以套装来讲，所有人大概多少人？现在是200多个人，200多个是。那未来大概如果3000架到位了，你们需要多少人？未来它还是以套装系统为主，是那大概要多少人？200人以后3000架到位，你们大概多少人？先这个部分大概私底下跟委员报告，好，私底下里面它每一个套装不一样，它了解了解。好，来请教一下部长，你知道我们目前国内的民用无人机的总数是多少吗？什么总数啊？无人机民用的啊，是。你知道民用的无人机吗？我知道有民用无人机啊，我们在屏东，我们农业界我们叫植保机啊，专门
农药肥料用这个植保机在飞，我知道。你知道大概有多少数量类似民间使用的吗？数量我不知道，但类别蛮多的，有很多哈、哦，用的，哎，对，有空拍的，是。那有多少人有专业操作证照吗？目前这个操作证照是由民航局来发给，有没有这个统计？我没有统计。来，我告诉你哈，目前我们国内啊有42000架无人机，民航局有发给证照的将近10000人，好、哦，这是一个很可观的那个民间的力量。好，我们往下看。所以呢，我想请教一下，如果后备战力，我们可以把无人机的专业飞手纳进来吗？我们不会去针对做这种专门那边哪些人进来。好，在你们教导当中，他有的具有这个。那我请教一下，未来在战斗层级的无人机的操作手，你们会以现役的官兵来训练嘛？对不对？对。那未来他退伍之后，他就是后备军人嘛？对。他教招的时候，他回到战斗部队，还是要为坐那个位置嘛？是不是这样？可以做，没有错。是。但是现在民间的飞手啊，他们当年服役的时候，其实并没有这样的无人机的配备。那现在他有这个专长。你们要自己训练现役的官兵，我赞成。但是这些已经在民间的，他也是后备军人的，他现在就是民航局有证照的飞手。你们有没有考虑过去调查这些人？当他在教招的时候啊，让他来去接任这个无人机的飞手的专业位置，有没有可能？我跟委员报告，没有刻意去调查，但是有具有这个专长的，在他重新招入营以后，我们都会问，哎，有哪些专长，他填进去就可以用。部长。不用你问了，我民航局们可以忙忙你调资料，这些民航局都有资料，加上了身份证，你们一扫就知道他是不是后备军人。我请教一下全动署白处长，你有没有需要资料？这些资料需不需要我请民航局提供给你？将来我们的后备部队在实施教招，那后备部队也配发了、这个，你也不用问他了，你就知道他是了嘛，对不对？对对对，是不是这样子？我们依专长来选充。我后指部的参谋长，我们薛将军，你们在进行教招的时候，这些有专长的。后备军人会不会优先配给他？他有那个专长能力的位置，是吗？哈，是。好，来部长，其实我的问题很简单的、啊、哈，邱部长。是。其实呢，目前我们有无人机操作证的很多都还是我们的后备军人。那如果教招的时候呢，能够编入我们无人机的几个专长的位置，这个其实对于疏解我们目前现职官兵他要去受训。你看，你目前200多个，我告诉你，目前民间有多少人？有10000人。好，那所以呢，往下跳，来，最后，那我的结论有没有可能请我们国防部评估一下目前无人机未来部队需要的数量，还有他需要的飞手人数？你们说你们会评估，看他套装的程度。那么这些无人机的飞手，他们如果回到了这个教招的时候，他们未来都是在战斗的层级，也就是我们国土防卫当中非常重要的，您同不同意？我同意啊，但是我要跟委员补充报告啊。我们不能为某一样事情这个任务，我就抓一大堆。当然。我统一来进来看他有专业，哎，就把派到这。所以，请你们开始做这个调查。多项任务我们承担不起的。不是，我的意思说，请你们就这样的专业调查后纳入你们的教招的考量，可以吗？我没有必要去专做一个调查完以后再做教。我不用调查了，哎，我直接民航局的这就给你了啦。自然会调查，我只能这样子，不能讲先调查再这教招。哦，不，教招来了。部长，你一直误会我的意思了。我没有叫你去调这些人来教招，我是说你在教招的时候事先掌握这些人的专长能力。我也没有讲说一定要找这些，我再说讲，我先讲，哎，先调查哪些就有专业。我讲真的，那既然是有资料，我一调查不就好了？我何必要再去调查呢？调查都是您说的啦。我民航局资料给你，我想请你们在教招的时候就这些有专长能力的人进行适当的位置安排，可以吗？专长填出来，你有化学专长放到化学兵部队去。部长，我觉得哈，其实主角站起来，我觉得我的单纯很简单。我也很单纯而已。那你根本不用上个世纪的方式，还去口头调查、书面调查，不用了。没有啊，对啊，对啊，你们现在就会有。我问署长，你们可不可以马上就可以取得？有没有？可不可以取得？讲了嘛，取得嘛。可不可以取得？你们报员，我刚才说哈，容我简单。我的后备部队配付了无人机以后，我需要这个专长，自然我就会去选充。只要你后备军人，我有列管你专长，我们自然而然就会去调查。但是前提是我的后备部队要训，要教招要训，我要先有这装备。那我们一定会规划。以上，好，谢谢，我达到目的了，谢谢部长，谢谢各位。好，部长各位请回。好，谢谢委员。来，接下来进行询答的委员是赖世葆委员。谢谢主席以及各位先进，有请国防部的邱部长。
部长。赖委员好，你好。我看到媒体报道有关于你对于中国大陆在内蒙画一个全尺寸的渤爱特区进行要轰炸的事情，你有你这些看法？但我看了，我读了一下，你有一句话还蛮有意思的哦。你说你也那个用白话文讲了哦，用白话文讲了，你在大陆也可以模仿一个地方做侵扰，你有这样讲？做侵扰？哦，是。对，就是侵扰就对。用白话文讲了哦，他把我们这一块准备打我们，我们也把他画一块准备打他们，有没有这回事？你讲的是这样子。我没有讲，我们也画一块打他们。不对不对，你就想模拟某一个地方啊。模拟某个地方是做侵扰啊。国家要做一个军事训练的话，这都可以模拟啊。是啊。哎，我啊，他模拟的打我们，我们当然模拟打他，不要吗？我没有这样讲吧。这才是军人的本事问题。不要，我没有这样讲，没有，这没有意义嘛。这别这苗头干什么？你在座教练，不管是城镇或野外，他动作还是这样子嘛。好，何必搞一个假城镇啊？在假城镇也有啊，我们有这个场地啊。但假设假城镇代表他北京或南京，或那倒没有这样设定。没有这个必要，哎，没有这个必要，没有这个必要嘛。你这个地方感觉气势矮了一点呢。哎，但我人家讲话，你看我们国家目前有哪几个地方？哦，他搞个什么，我们要搞什么？最少换一个地方，我们模拟一下，让他知道啊。说，哎，看嘛，你要万马你准备哦，那不是更好吗？委员，如果觉得这样很有意思，那就别嘛，那你们去别苗头。我们军中战训本务。设定各种状况，所以就防守就对了啦。有关的嘛？不，这个有关了。你是守的概念，是攻的概念。现在讲说不对称的战争，就是我虽然小，但是我有机会打你的要害，也是个做法。是这样子啊，我是这个有反应的概念、啊。请问你啊，他一定是用飞弹打吧？对啊，对不对？我们拦截率多高啊？拦截率多高？他的飞弹？哦、这个我们有各种不同的飞弹，请问你有不同的最好跟最坏。可以拦截他的飞弹，最好拦截最方便，就他还没发射就把他给拦截掉了。他没发射你就知道了。不，我们期望讲，你刚才讲最好跟最坏嘛。对，期望的就他的、啊、最好100%，啊、最差嘞。最差的话，将近几公里的才是把他给处理掉嘛。啊，顺而是一还是没有？有没有把握？他只要进来台湾，一定打下来。有没有把握？没有什么把握不把握的，好吧？我们这战区门，那谁能打包票？谁敢打包票？但我们说要让老百姓安心呐、啊！你安心安心，要让老百姓安心呐、啊！安心，我们要能够脚踏实地。你说来一个打一个，来两个打一双，要能够做得到，才能够有把握让人家安心。那你的意思是做不到哦？我不是做不到，我没有把握啊！没有把握做到，美军也不敢有把握啊！打国家都不敢有把握，打有这样的把握。有个将军呢、啊，讲说拦截率大概70%呐、啊。他有学问呐、啊。啊，哎、你没有学问是吧？对，我没学问呐、啊。我觉得你很有学问呢、欸，你是在讲真话。我们委员报告啊、哦，我很喜欢跟你对话。不要讲这个打嘴炮，叫哎打个包票做承诺，我没这个胆量，我也没这个必要。好，我是讲求叫很务实的。好，那就跟你讲务实的。请问你今天是那个无人机的哈？无人机啊，这个国防部啊，准备要花钱呢。9月20号到25号 ，UAS 系统跟 CUS 系统，就是反无人机系统跟无人机系统，这个来台湾，结果你报告没有写、啊，你报告只有写 MQ9。事实上呢，我们这两个系统也是要钱，他们就谈这两个系统。请报告为什么不把这两个系统放进来？这两个，你现在53.4亿有没有包括这两个系统？你是有意思吗？有没有包含？有没有包括？有没有包括？有没有包括？哎，好的，请问请上位。因为你只有我，你就知道我多用功啊！只有 MQ9， 没有这个 UAS 跟 CUAS 系统，没有。来讲一下，没有包含 CUAS。没有嘛？所以 X 也就是说。9月22号到25号，美国的军售团来了，我们要准备花钱买这个啊，准备花多少钱？大概大约。报委员没有这个案子。啊，可是就要来了，美方的资料呢？美国商务部公布的。
有这个建案。是啊，所以你们就不写了。没。好，最后一个问题，那我讲完了，这个主席不要催我，我好不容易这里又不会来了啊，又很早来了，不要说不会来，我要电话你给他顾，给他顾你哈。现在大家说无人机，请问你以前在这里讲的吗？就用了第一级实体侵犯，第一级无人机是不是一定打？不是，他只要到我们的领空了，一定打。哎，对啊。好，那现在来了。法术之一啊，是啊。现在来了，现在一个问题来了。你讲是过去无人机没有线，现在啊，来我们看下一页，乌克兰战争使用了有线的无人机，俄军的中国是10公里10 kilometer， 乌克兰自制的1 kilometer， 这个打这个干扰枪不好啊，干扰不了啊，只能够飞弹打，对吧？不就得用飞弹打？不然用什么打？用枪打？枪或者只要用枪可以打。委员，你这样的话啊，你好把这问题挡一下，只有一个飞弹选项一样。就飞弹打，我想只有飞弹，我们不，我们能有没有任何专利所以才只有飞弹打？干扰能干扰干扰，不能干扰其他武器装备。请相关的司令。对，一定一个选项嘛。那这种法务嘛，就怎么样做？那可不可能还是有飞弹也是选项之一是吧？最好是作战时是这样吧，飞弹也是嘛，没有是要提供数字的。无人机一台，美国军用的无人机一台100万起跳，错了你们可以知道了哈。不过时间到了，可能没有时间让你讲。飞弹一颗是将近2700万，2600万起跳，等于我们要打一颗的话，我们要26倍打它了。就是正是我们外行能看的这个数字啊。我知道邱部长好像一副很不屑的样子，没关系，以后下来再讲啊。你误会了啊。你家要以一个实体来比的话，我的比较很简单，不要发生战争嘛，哪有这样去比的？那你讲人命重要还是一枚飞弹重要？要不能做这个来比较，那个我不期望发生。不要战争，我绝对赞成。但是战争就是这么就是花这么多钱。我们就有个选项，怎么样以最不对称的方法来做一个克制？所以你的白话文就是再多钱也是要打下来，因为人命重要了。等很久了，好不好？谢谢赖世胞委员哈，部长各位请回。下一位询答委员杨琼英委员。谢谢主席，本席想邀请部长。好，部长请。杨委好。部长好。部长刚刚回答有一句啊，我们听了就是比较放心，因为你说不期望哦，期望不要有战争发生哦，但是如果有不对称的情况之下有所克制哦，你刚刚回答如此嘛哈、哦，因为民众还是会有所担心哦。那当然每一个的专业不一，所以还是要让民众能够放心哦。所以本席想请教哦，这个马前总统啊，预计在4月1号到11号要这个率领青年学子哦，那赴中国广东啊、陕西啊跟北京去参访哦，那外界也在非常的关注哦。那同时呢，那个陈院长也昨天他也表示了哦，他希望呢马总统表达台湾是民主权独立的国家，而且捍卫台湾的自由民主哦。你认为这样子？对我们是不是有润滑的作用？有什么作用？两岸、是，我觉得任何一样工作，只要对我们防治战争的、啊、有帮助啊，都是正面的、啊。都是正面哈、哦。那我们也希望呢，在两岸局势的这个情况之下呢，那这一次的出访哦，能够做双边的润滑剂哦，来维持我们中华民国主权的情况之下，让彼此都能够稍微哦降温。缓解对两岸的情势能够有所帮助，有这个和平对谈的，也就您所期望的，不要有战争嘛，好，对不对？我军方的立场就如此，但政治方面它的含义为何，我不做评论。不做评论，但是我们的目标就是要让人民能够安全、啊。目标当然希望讲说不要发生战争嘛，不要发生战争，这一句话真的是让民众有所安心啊、哦。所以我们接下来哦，那目前呢，就是准总统哦。赖清德先生，他参观了这个亚洲无人机哦 AI 创新的研究
这个盐水中心，那媒体部落竟然在这个马达啊是中国的啊 ，Made in China， 引发了关注，这到底怎么回事呢？您看到这个新闻吗？我看到，我是你们要登出来我才看到啊。我讲的他这个无人机，我们国军的规格啊，委托商购的话也要经过一个把关。我不知道那架飞机是什么飞机，我没有什么评论。但中科院在这一方面，因为了解的信息，跟委员做了说明了。好，请说明。对，委员好。当然了，那个是经纬，它是民间的厂商了，所以它用的是它的中国制品，但跟我们院里面，我们国军的是没有任何关系的。我们院里的当然，他虽然会标我中科院的案子，可是这个隐形部分啊是没有请他帮忙的。隐形部分怎么样呢？隐形部分他没有参与，没有，只是做机体制造而已。所以他跟我们中科院像做隐形部分是没有任何关联的，是好，没任何关联。所以这个媒体披露了呢，让大家会质疑啦，哈，也就是说，在我们的部件里头，是不是也原则同意如此？哦，那你这么说明，让社会大众会更加的清楚哦。我们也不希望有任何的一个误解哦。所以在这边呢，要请教部长哦，无人机的部分呢，似乎是目前哦，那新时代空中战力很重要的一环。所以我军也一直在部件哦，也一直在部件。那刚刚你也说了不对称的克制哦，所以要请教部长哦，目前为止，那全世界有这个方向，有这个部件，那我方呢后备的在教招的部分，当然哦，如果需要他们会有所因应哦，会有所因应哦。那但是到我们目前为止哦，在我们的整军部军当中，你认为我们的无人机呢，目前我们的部件程度是不是如你们原先预定的这个角这个进度呢？我们每一个吨要，它既然要多少架或是哪类型飞啊无人机，我们就要建制多少能够操作人，对，这都整个计划里面所配套的。是目前的数量，我们也同样在同步进行人员训练。但刚刚有委员提到，要有一些无人机不见得一定要好很高水准的一个操作的一个啊操作手术的技术，但我们会把它分类啊，有战术型的或战略型的，就条件赋予了以后，尽量利用民间有专长的人到了部队或者到我们服务单位来服务，这样的话可以把结合着人力培育的这个时间跟那经费。那经过部长你的说明，换句话说，也就是目前我们不管在设备方面以及人力哦，未来的管理管控我们都同步进行。对，在同步进行，都同步进行，所以目前的进度还是依照我们预计的进度在执行中，就按照进度了，所以还是按照这个进度在执行。对，所以也是跟着这个国际的脚步，我们都有准备之。就像您说的，不对称的这个克制，我们都有方案。我跟伟爸不是跟着国际脚步，跟着我们自己计划的脚步在走的。可是我们自己的计划脚步也是要有，那是参考嘛，对不对？参考，我们各国国情不一样嘛。委员不要把这个问题扯得好像变成很大一样。这就是我们战训本务的一个范畴，我们要什么装备，要到人操作，这同步在进行。就是您刚才说的嘛，国际的参考，我们自己预计范围是怎么样？我们现在是依照这个脚步进度在执行之嘛，都是掌控中嘛，对不对？是好，加油！谢谢蒋春英委员、部长，各位请回。那个中科院，你状况要掌握一下，那随便 Google 就有讯息的。那个经纬航太那个是英国跟土耳其共同研发的接口豺狼无人机，为了去除红色供应链才送来台湾，要把那颗引擎换成 Made in Taiwan 的，不是我们展出的有 Made in China， 不是那一回事。所以因为他们将来接口土耳其跟英国都要卖到全世界民主国家，包含印度都规定零组件主要零组件不能有中国制造，所以送来台湾放在那里展示，不是台湾的业者，也不是你们用了中国零件，他反而证明要来台湾找非中国零件。我一个早上听到现在，你们都没有给部长正确讯息，我实在是受不了了。我把你工作做了，你自己检讨了哈，好不好？谢谢哈。好，我们接下来进行询答的委员是林义军委员。
那他们有说明的。对啊，舰长有这个文字啊，所以这个是他们，对不对？主席有请部长。来，部长请。委员好，部长好。所以前面的委员其实已经问过了，但是我还是再确认一下。因为前几天我们准总统赖清德在嘉义视察无人机国家队生产基地的时候，就被记者发现有一款的豺狼无人机螺旋桨驱动马达是中国制造，那本席觉得很奇怪。蔡总统不是要宣示要建立飞鸿供应链吗？怎么会出现中国制的零件呢？所以我刚刚这个问题很多人委员问了，是是，我讲我这个第一个场我也不在场，但我看了照片以后他们又答复了嘛，这不是军事方面的这个用途的飞机吧，无人机不是嘛，所以刚才不是中科院也有说明吗？那再讲一遍好了，是吧？跟委员报告一下，当然那个再确认一下，对。展示也这但是因为那个产业界邀请了长官去的啊，那中科院并没有参与这一部分的。那至于他，当然我们中科院有个大家是放心，就中科院到底有没有用这些厂商的录制品，那我们院里面啊是绝对都严格把关啊，他不会留到我自己无人机生产的这部分绝对是没有的，我们绝对是没有的，是的。那部长，首先你知道无人机本来就有军民通用的特性吗？有一些飞机有一些无人机是军民民间在用，但军方发现它有些料件可以就用在军方，也就自然就有军民共用了嘛。好，谢谢部长哈。那螺旋桨的马达的实话是外漏的嘛，但是我们怎么会知道里面的零件是不是中国制的，可能也看不到这样。所以这样在测试的时候，除了马达之外，还会不会有一些零件的话，在测试的时候是中国制的呢？是啊，这都要层层把关才能了解的，这个细节部分啊，中科院。跟委员报告，其实录制品不光是无人机，中科院对所有的产品啊，不但是我们一直深入到原料，啊，原料是要查核，原料怎么查核？我们在制程的时候，像我们合格供应商，我们查它。就是不光是制程啊，还有原料从哪里来，会查它的进口报关，所以等等包括无人机在内我们都做清查。但是重点是在哪里？重点是在它的关键性的零组件，就是含记忆体储存功能，这才是我们查的重点。好，这个是查的重点，那这部分呢我们是会严格来查，而且不但查，是拆下来查。好，这方面都做层层把关，特别跟委员做说明。好，那本席在此提醒部长一下哈，虽然中国在商用无人机的市场，其实在全世界它是有一点垄断性的竞争力啦，但欧美各国现在大部分都是意识到中国制的系统的风险也蛮大的，所以现在在我国政府采购上面都开始必须排除中国制的制剂，同时台湾的 MIT 自我研发无人机产品是一个大好的机会啊，所以我想部长应该是也很清楚才是，所以想提醒部长一下，如果台湾想用先进制造能力代工军用产品或出口 MIT 的军用到欧美国家进一步发展国防产业的话，那可能就是还是一样要排除一下这些红色供应链，就是国防部应该要想办法做到的嘛。万一未来如果再被发现如果有这样的零附件，那可能就是会影响到台湾制造的声誉，所以请部长务必要确保这些无人机未来在量产的时候不要再像云豹甲车还是天宫飞弹那样被不孝的厂商混入中国制的零件，因为这样无人机是有出口潜力的，好吗？好，我这应该要做的嘛。我们认为让军品不管是自用或对将来有期望的外销的话，这层层把关的工作是不管在各层级都要负责的，这我们国防部要持续把它当作工作重点来推动。好，谢谢部长。然后再来再请教部长哈，一般遇到中共有人战机侵扰台湾周遭空域甚至进入 ADIZ 的时候，我们应处的措施是什么？我们已经有讲过的台湾防卫作战里面都有很多规定啊，突发状况该怎么处理，就已经他当初对这个第一级的界定啊，我们并没有讲刻意要改变，但因为他现在军品研发不再界定于飞弹或者火炮枪弹了，那所以他只要一个实体，我们就按照我们的突发状况处置规定啊
来做应处，但一有什么啊空中的或海上的有任何不管是动态的话，我想国军在目前是啊在这一方都可能够掌握得住，何况也透过讲其他管道啊都可以获得当前状况的一个掌握的。好，谢谢部长说明哈。因为最近一两年来，中共无人机开始都是加入骚扰台湾的周边的空域嘛，频率其实是越来越高的啦。然后也逐渐有新的机型加入，但是是我国面临新型态的灰色地带的战略作为。那本席办公室最近也整理出侵扰台湾周遭的无人机的几个特点，分别是飞行的速度慢，还有滞空的时间长，单位的作业的成本低，还有当然就是无人驾驶。那这些特色也让我们传统用来监视驱离有人战机的方法几乎失去了效果，所以也极大的消耗台湾空军的训练时间跟作业的维持费用。那请问部长这样同意吗？我同意啊，因为我们会遭遇到讲那么样强烈要做一个表达啊，不能够认同的原因在哪里？我们训练空域就那么大，你不但压缩一定会影响到，所以我们当然要做一个应处了。好，既然部长同意的话，那中共无人机确实给我们带来很多的困扰嘛，哈。那本席要请教一下部长，中共无人机来侵扰台湾周遭的空域的时候，我们的飞机要跟歼的速度跟不上，然后要陪它的绕耐力也没有它好，想要把它赶走又找不到人。那请问部长，那面对无人机的侵扰空域，国军的应对措施是什么呢？我跟委员报告，就突发状况处置规定里面，对于人机船舰等等啊，都有一个应处的方式。你假如说如果要碰着撞要怎么应处，要一样一样搬出来的话，那我们有的谈了。但原则上我们已经讲过，我们台湾防卫作战，你只要逾越我们所应该要啊这个守护的一个界限的话，我们就要当作来意不善来处理吧。那处理方法我们当然也要精打细算，哎，不要拿这个飞弹打人家这个哎小无人机，所以一定要经过一个啊一个合理一个研判。所以为什么我要求我们同仁说在部队里面，对于可能发生状况要设定以后来严处我们如何来因应，这就我们部队训练的剧本之一啊。啊，我们把握这个机会啊，但不做一个定论，讲来一定他一来我们准是，这都分类别啊，不能够一架一架来做讨论的。那先前国防部已经修改了所谓第一级的要件，所以本席想请教部长，在什么情况下国军会下令开火击落中共的无人机？这修订啊，我讲说原因啊，我要先各位讲一下啊，因为当界定一定飞弹火炮好像这为的第一级嘛，对我们造成伤害，大家您也看到了，这环境的变迁，无人机它也是个威胁蛮大的，造成我们心理方面也会有影响啊，所以我们才来做这个修订啊，不见得要伤到人，只要对我们心理会造成危害，那我们就把它当作啊来意不善，来意不善我们就要有来意不善的处理方法，但没有因此而去主动去挑衅哎去抓他人的啊，来了那我们当然要做一个防卫固守，这是范畴之一了啊，包含在我们的防卫作战里边，一点都没有啊都没有逾越我们的规范。好，那最后本席还是提醒部长哈，无人机在未来的战场上应用，其实未来的话越来越广泛，其实中共无人机发展速度也是非常快的，请国防部务必要跟国安局哈紧密的合作，然后时事与进哈，提早拟定应对的策略，不然两岸一旦发生冲突的时候，我方可能会陷入非常不利的地位。是，谢委员，谢谢部长。好，谢谢林委员啊，请回，谢谢。好，接下来询答委员尤浩，尤浩委员，尤浩委员不在。接下来询答委员吴思瑶委员，吴思瑶委员，吴思瑶委员不在。接下来进行询答委员张其凯委员。啊，谢谢主席。请保定来。部长，请部长。我请中科院也一起好了哈。庄委员好。部长好。是。那个无人机啊，出现 Made in China， 已经被问了一个早上了。我先讲结论好不好？好。我们的军用无人机100%去红色供应链，也就是不应该破功，对不对？对。也不会破功吧？就是我们落实国产化。
应该是可以完成的，对不对？是可以掌握，可以做这样的宣示吗？可以啊，我们现在目前都已经就照这个规范来掌握，都没有。对，部长跟中科院哈，因为我是嘉义囡仔啦，中科院愿意到嘉义来设这个我们无人机 AI 的创新研发中心，这是我们嘉义人骄傲。好，那可是当赖清德去了，看到这个，我觉得要跟民众讲清楚，为什么出现那个马达上面有 Made in China， 他是为了测试嘛，对不对？事实上，整个无人机，大家看一下，无人机有五大系统。那个马达是非常非常非常低阶的啦。我相信依照台湾的科技跟工业技术，这个无人机的马达我们可以做啊，对不对？所以有两个重点嘛。第一点，它是为了测试才出现在那个地方，对不对？第二个，我相信依照我们的追准，我们做得到，没问题吧？是不是？啊，这样应该把疑虑可以解决。可是相对，我要问一个重点。虽然马达是那么低阶的，可是它有两个比较高阶的啊，飞控跟导控，这是比较高阶的嘛，对不对？对，飞控就像人的这个大人的大脑一样。那这部分中科院目前掌握的进度是怎么样？不会弄到又是 Made in China， 对不对？可以 Made in Taiwan 吗？对，这两部分可以吗？我跟委员报告，你确实哈、哦，无人机是五大系统，对啊，飞控跟那个动力导控，哎、哦，那比较小的其实国内的能量都有，都有啊，这是实在话。所以我们几个小型飞机，我们都试上。抱歉、啊，所以你说不只是马达，在导控跟飞控这部分，现在讲到我们都可以，我们已经可以做得到，对不对？那中大型的，它导控的这个部分就比较复杂。好、啊，这部分还包括整个抗干扰，好、啊，这个链接都是由中科自己来生产来制作。抱歉，你的意思是目前在飞控跟导控，我们已经做得到了，是的，是的，不只是马达、哦，不，这个是要接受检视的、哦在国会殿堂，好不好？当然，很清楚的跟全国民众讲，这个核心是马达，飞控跟导控，台湾的工业跟科技能力是可以做得到的，是，整个飞，所以我们要达成军用飞机的100%国产化，没有问题，是 ，OK， 好，谢谢，谢谢，来，部长，我请教你一下，部长，你最近有注意到前国安会秘书长丁宜洲的这个中战的这个指导？哦、是。你个人赞成吗？他认为说他应该跟蔡英文总统，特别是赖清德准总统提醒要赶快制定，你赞成吗？我跟委员报告，对任何人的不管学者专家他们所发表意见啊，我相信都是有依据的，有他立论基础，我不会做评论。但要正常来讲的话，起战的话要起战之前是要有中战，但我们国家并没有这个起战的这个作为，我没有啊，完全没有。但要不要有中战指导，那就这不是我们层级。对我军方层级来讲的话，我所谓的说中战就是我们已经讲了，就是奉陪到底吧。但是我不做这个，把它当作一个中战指导来看，这是知识体大，这高层级而且政治方面考量的，这不是我来答复的。部长是兵法上面讲的，要起战要开始打仗很容易嘛，中战非常困难嘛。现在讲的，你看乌克兰跟俄罗斯。已经打了快两年了，对不对？现在我就看他最新的这个统计，乌克兰这边死伤已经18万到26万，俄�罗斯更多了30万，可是损害谁？生灵涂炭更严重。战场在哪里？在乌克兰，所以战争没有赢家嘛。啊，部长一向是悲天悯怀的，我知道，我看了你长久的这个发言。所以要避战嘛，对不对？我现在丁宜洲这个更高层的不是中战，就是你要知道那个。对，只要一打仗，对两边的民众都是不好的。所以是不是他一个重点，反而是慈悲为怀，要先避战。那第一个，我现在要特别请问部长的是，所以你会不会，如果总统不管是蔡总统或者是赖准总统问起你，你要本身要有一个中战的一个指导，你会怎么跟他讲？还是只有回应你刚刚讲的，你不会只有奉陪到底吧？要打就来吗？我跟委员报告，我刚刚讲我的身份地位，我很清楚，军人该讲什么话。做到本务工作，就我的确我应该要恪尽职责。长官如果要问的话，我会就我的立场来讲来看。所以到目前没有任何人问我，哎，你看法如何？就算我看如何，我也是就一个军事立场来讲。但我会建议啊，尽量避免起战。这个是必然的。说从古到今，而且在部长任内啊，很多不管是先进啊各方面，都在跟我强调啊。战争真的，陈副官委员讲的没有赢家。对，我也曾经讲过，要打赢也是惨胜，要打败那绝对打啊惨败，都没有赢家，所以不乐意见到。所以部长避战，然后慈悲为怀，这个大家是肯定的。是。那现在就是因为已经有人提了这个中战这一块嘛，对不对？你刚讲又没有赢家嘛，
所以你现在如果总统或者是赖副总统准总统问你的话，你会赞成他定一个像丁一洲讲的？不是，我会讲对不对？要中战的啊，要起战要先定中战，所以先不要战了嘛，对不对？对，先不要战，先不要战，所以就没有中战。你要开始打，那你先要定好你的目标到什么地步。但我们国家并没有要发起战争的这个缘由啊。部长，我们不会求战的、啊，对不对？对，这个我们不会求战嘛。现在问题丁一洲在提醒说，两岸现在看起来那个恶意螺旋在往上走嘛，也有可能擦枪走火。你前阵子还说你怕。有时候担心他睡不着觉、啊。我不讲。那如果真的擦枪走火，我们是不是应该也有一套避战的之外，要有一个什么时候停下来？像现在俄罗斯跟乌克兰就是停不下来啊，两边都不让步，美国又进去，都停不下来了、啊，我们怎么办？是不是有没有要一个准备？这个就是、万一擦枪走火，我们要做什么准备？我们平常战备好。在我们不就做了准备吗？哎，我还是一点点时间呢，因为部长刚讲一句话很重要，奉陪到底。奉陪到底之外，有没有可以停？真的逼不得已了，对不对？张委员，我们刚才有讲了，我们避免起战，开启这战争，这是我们主要的嘛。但是有一些是政治的范畴，我们不便就。但是问我的意见的话，我会把我们军事着眼立场来讲清楚，就是说尽量要慎战了，谨慎的慎了。我在讲慎战，慎战，避免战争。好，那万一如果不小心，现在恶意螺旋再上来，有没那我们就恪尽我们的职责，我们要恪尽我们军人的职责。谢谢，谢谢。不会只有奉，不会只有奉陪到底，对不对？还会有其他的方法，让人民可以安心，不会生灵涂炭。谢谢，谢谢。好，谢部长。我们通常不会在国会讲中战条件，你把中战条件探跟吼对方看，不是探给对方了，要有一个。所以这个有时候是本来在讲，因为也有人认为说这是一个败战的一个，实际上不是败战嘛，对不对？请回答。实际上丁一洲讲的，丁一洲讲的是说尽量避免，然后讲，两战真的打起来，你像乌克兰跟俄罗斯那么大，现在乌克兰也没有输啊，我用对不对？几秒钟学我。丁你不要那么悲观，而且这不是国家的事，敏感啊，你要准备。事实上，我也早就讲过，任何一个专家学讲的话，他都有立论的基础，我都予以尊重。但你要问国防部来做个评论，你要把他拖进去啊。啊，没有啦，部长，我不是拖你进去，我是让你讲了，让大家有，你说你有准备，让全民安心，谢谢，好不好？张部长，我是好意的提醒，对，我也是很好意的跟委员报告，跟大家报告，对，共同都是好意，而且要我都肯定好意啦，我们的国家就是要好好准备啦，时间差不多了，对，我们要做，你看都还要边推，这当然有好好的准备，接战的 SOP 编装，还有一些东西，我们在这里是不讨论的，这。不是我这个时候没有啦，我在填的是都有填的是丁余洲的这个好意的这个提醒，有啦，部长这样回答老蒋我也算满意的。好，谢谢。可是我在强调了，满意的，满意的。不是说这个事情不能讨论，这事情本来大家要讨论，你要捍卫你的主权，对不对？你本来要做好所有的配套啊，做好所有准备。今天部长到了，今天部长答得很好，谢谢。可是要好好讨论，人民才能安心，好不好？好，我们接下来询答的委员是苏清泉委员，苏清泉委员不在。接下来询答委员王宏威委员不在。李博毅委员不在，郑正前委员不在，洪孟凯委员不在，郑天才委员不在。今日已登记质询委员除不在场外，均已发言完毕，报告及询答结束。本日会议由王宏威委员提出书面质询，请列入记录并刊登公报，请相关机关。除了今天询答有跟委员约定，刚才有一件是三个月的哈，约定时间请按照时程回复以外，其余以书面于两周内答复。本日委员口头质询未及答复部分哈，也请相关单位来提供补充。本日会议到此结束，散会，大家辛苦了，谢谢。百万订阅大突破，台视新闻 TTV News 感谢有你，重要直播随时掌握。
时事新闻不漏接，一刀未剪，新闻看得更完整。国际重大事件 ，Catch 时事最新脉动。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